月初三第50回世界台湾文化论坛，又搁是头第一个礼拜啦。是咱台湾文学欣赏的主题。我是主持人黄桂兰。咱今仔日会当邀请到彭耀乾教授，实在是非常的荣幸。咱用欢喜跳跳的心来甲伊欢迎一下。多谢多谢，多谢多谢。好，彭教授呢，伊是诗人，嘛是作家，嘛是学者，嘛是一个教育家。诶，伊足早就开始咧推广即个台语的运动，差不多1991年吼，伊就开始咧研究即个台语文。1997年，伊就开始咧创作，一直到今，一直拢，伊就拢无停煞。哦，即个精神吼，甲咱实在是有值得咱的迄落，这是咱台湾的精神啦。伊所写的种类非常的济吼，伊拢看冷血的吼。咱今仔日甲即个缩小来讲即个诗。伊的诗的内容呢，风格、形式，甲即个技巧吼，嘛拢千变万化吼。伊主要是伊有即个中国古典诗的底子，伊又搁吸收即个西洋文化。即个营养分，安尼来滋养吼，成做咱家己的主体性。这嘛是咱逐位要学习的所在吼。伊一直咧变化，咧挑战，讲咱台湾的诗会当行到什物水准、什物程度。我想，若是会当讲甲即个世界各国来结合来接连的话，我想毋是教授伊的目标甲理想尔，我想是咱在座逐个咧推动这台语运动的人的一个目标吼。我想这是一项足重要的代志，我相信会成功啦嘿，因为彭老师搁迄个李思刊，因不时嘛咧办这国际的国际活动的即个诗的文化节吼。我是有看见这光啦，我迄落。即满吼，彭教授伊的博士论文嘛是用台语书写呢，迄本叫做啥物《边缘到桃源》。到中心啊，算桃园我有哪有甲影一个吼，真正是迄落世界一的啦吼，迄落你毋敢遐。台语来写博是，士论文，我感觉这吼，这爱推送呢。这是咱以后会当普及的即个方式啦。咱的愿望是安尼。但是即个彭老师吼，伊今仔日来的重大的任务，就是因为伊是捌伫咧体制内的即个国家语言发展法的主持人，嘛是课纲的召集人啦。即个迄落种即个本土语言的即个领导人啦，伊算伫体制内啦。咱国外则是体制外，所以要安怎体制内要安怎？甲体制外要安怎来联合吼？这是一项足要紧的代志。所以咱今仔日时间若咧 Q&A 的时阵，咱若是有疑义，或者是讲有问题，也是讲有意见，咱今仔日拢会当直接伫遮来破腹来探讨。好，咱吼就直接来交互即个彭教授，将时间交互彭教授。我来放即个 video 吼。OK，咱非常感谢咱贵人姐吼，咱在座济的先辈吼，济前辈啊吼，足济拢好朋友吼，到即摆为止，可能有一部分人可能几十档拢无见面啦吼，上近的可能嘛7、8档无见面啦吼，当然这几档参乌面上乌博士吼，因为伫迄个疫情 COVID-19 进程，差不多3、4档前，佫有见过面啦吼。其他诶可能吼，拢敢若伫空中，是伫 FB 其他诶所在吼，咱有听到消息，毋过意外就足罕去路面对面见面诶一个机会，所以今仔非常诶欢喜吼。今仔日当然我要讲诶题目是对地方回击中。
我的母语台语文学甲国际的交流吼，所以这个议题其实是非常的宽哦。不过今仔我是讲哦，甲几个问题，甲几个议题吼，咱谈出来吼，大家去思考这个吼，咱以后咱台语的语言、台语的教育、台语的文学，咱要安怎做催塞吼，要安哦，过来哦，互伊会当生炭哦，这是我一个哦出发。发心啦，吼！当然咱今仔个嘛讲了文学啦，因为咱既然册一直讲本教授你最近还打出新册尔吼，这本新册叫做金色的闸门溪用三语版的啦，吼，三语版有迄个台语有汉语，就是咱即摆所讲的华语。参迄个英语三语版的一个出版啦因为出版就是为其中用英语一个翻译的一个原因，其中就是讲加减拢爱定来去国外参加咱的迄个国外迄种迄个诗会诗歌节所以较免去到时搁伫遐咧翻译翻译甲印出来，搁摕物件，搁摕纸去本向看就到时就叫人交换册交换册迄阵咱就会当转去人就会当看安尼这是一个迄个原因，较用一个三语啦当然。有关咱的迄落要到国外，咱做一个交流，咱谈咱即个 PPT 今仔即个演讲即个交流会内底咱会甲后表面咱会讲着啦所以今仔我先分享着讲等下我开始，因为既然讲咱要母语，是安尼要按地方回极中央种地方就是一般咱讲尤其咱在座作者是台湾各地的人种移民移徙去到国外啦不过以我的身份，以我个人来讲我是台南人是其实咱一般来讲，咱了解讲咱的台语本土语特别是台语拢上按南方遐较济，咱的南部遐较济人咧讲所以按南方回极中中央就即摆咱以台湾来讲就是台北嘛所以到遐咱开始讲到即摆咱做到啥物地步，当然我来分享着我的迄落我的文学分享当然无济我那是迄落。用一两首诗甲大家做一个迄个参考交换意见今仔即个讲述分做这6个部分第一个部分你行一条无人行的路，我想咱在座的人，逐个拢是咧行一条无人行的路就对啦这是譬如讲咱来持续咱爱迄落坚持落去继续当然咱即条路渐渐到即摆开始真无简单，从小学2001年小学开始变必修一节课一礼拜到即摆。今年9月开始，即摆已经是9月今仔9月初3从9月开始咱国中甲高中有固定的课程，固定的课程意思就是必修有一节课讲即条路，我相信咱在座的有足大的感触，行30-40档较行到即个地步我像伫迄落蔡正良迄阵伊开始正式甲大家甲咱在座的前辈咧接触迄阵开始就列出足侪物件足侪迄落甲迄落台湾通信更较早台湾通信进前未成立进前嘛，佫有足侪无共款的杂志伫咱伫美国迄落出版的拢有讲着，讲以后是毋是咱诚做迄落台语诚做咱的国家的语言、官方的语言，甚至是正式的系统内底、正式的教育体制内底来教即个部分到即马为止到今年总算国小、国中、高中。拢有固定的课程所以我是感觉非常的安慰好即摆请迄个讲解的大约看即摆这个是连展到9月多。来，这是大约我即摆目前迄个讲师是台中教大学我想大家拢知影主要少数咱小理解者伫遐咧教册好你个来。下面迄张这是我目前担任的迄落这是过去担任的他拄咱既然这有讲着国家语言发展法这是我主持文化部的当然这已经过大家拢知影3读通过，3读通过教育部12年国教这个迄落课纲是即摆暂时用中华民国印号中华民国的在教育史内底，这是上久的一个课纲的研修差不多7档或8档左右。一般咱一个课纲差不多10档，爱换一摆，10档就定修一摆。即届用7、8档，7、8档我是指本土语文这个部分正式差不多所谓的什么英语啦，所谓的国语啦，所谓的数学、化学迄种迄种教因的事情，迄种早就拢通过毋过咱拖到咱迄落
旧年咱较通过这是目前来讲去咱互大家理解一下，不过就是讲这迄落拢通过啊好，即马个另外一个就是国中甲高中本土语必修，国中高中的师资培养，这也拢开始咧正式咧就算讲到即马这是咱的一个一个拍拼的一个基本小小的一个成果啦好，咱佮继续落来好，这是我的诗作啦，诗作即马目前有14本啦14本内底其中有11本是全部用台语出版，所以讲全部台语的个下面来请。下面这是外译的外译这是外国，所以有英语版的，有蒙古语版的甲印度的铁路古版的所以这嘛外国出版的所以我今日淡江要搁另外一个就是讲互大家去理解讲，咱用咱的本土语写，毋是外国人一定袂甲咱翻译，因主动甲咱翻译的啊，除了第一本以外。后壁面蒙古语蒙古国出版，甲印度出版的，迄拢因主动甲咱出版的，所以毋是讲咱一定要华语用啥物语人看会着，咱有特色，咱有咱家己的本土的一个真真正正咱家己特有的文化，人有咱会甲咱重视安尼。好来，下一张多谢。好，这是我的专书啦咱头拄咱贵人册有讲着，讲迄本册我博士论文到尾有出版啦是文化局出版台南市。对边研究台湾中心台语文学的主体建构这本博士论文这博士论文规本拢是用台语写，用汉罗落去汉字甲罗马字夹做伙写这应该是咱吹沙遐久不过应该伫博士论文内底第一本是用台语写的博士论文咱知影讲第一本研究台语的是王玉德，是东京大学迄是咱研究有关咱台语的第一本的博士论文这本是用台语书写的用书写的第一本当然咱嘛有咱在座的一部分，咱即马伫镜头这个前辈有斗相共着，因伫美国有甲斗收集一寡资料，因为我内底有讲着咱伫海外，伫咱正式90年代还袂到进前伫咱迄落美国，伫咱日本所出产遐杂志有诶杂志迄阵找无所以有麻烦讲咱海外前辈斗相共甲我印资料，伫美国印资料寄来互我安尼当然搁另外一本为着咱要杀起咱诶本土语诶诶文学，所以我搁另外搁写一本册，台湾母语文学少数文学史诶书写理论，内底有讲着台语客语原住民语诶文学文学史要哪书写即个议题OK， 来搁后一个。好，咱开始要讲啊，咱就做一分享，咱咧讲话安尼咱开讲安尼今是条无人行的路我想咱在座的大家谈这个所在的人可能毋伫遐像我做30几档，有做40几档的咱谈这个所在三甲要来讨论咱家己的母语。家己的母语文学所以我想咱大家的意见拢有足大的一个雷同，足大的一个望甲咱的咱的理想所以这句话无乡土它会有文学，我想咱大家拢会认同没有乡土就没有文学，没有我们所属于自己特咱家己特色的文学，无母语咱嘛会无灵魂当然咱欢迎去学英语，欢迎咱大家会晓去学着法语，去学着西班牙语，毋过咱的母语若断去，咱的灵魂可能会无去，会失去所以这嘛是咱爱注意的。这是我其中一个啥，我头拄讲，开始的出发点就是讲要强调按咱家己的故乡开始，按母语开始的一个原因。我今仔日的这个迄落议题，今仔日内容嘛是会要按遮出发下面。好，来对于南方会局开始介绍着我的故乡，甲咱在座一部分我的朋友咱有只咱的朋友内底介绍按南方南方当然咱知影讲，其实咱整个台湾来讲，在推动着咱的母语，推动着咱的本土文化上积极的较重要的头人甲因开始的前辈者拢是按台南开始上济，伊的人数算上济所以我今仔介绍我即摆的故乡，我的故乡是台南安定安定乡，所以我是台南市安定海寮人所以海寮你就知影讲，伊早伫200-300年前，这是靠海的民雄遐伊即摆伫现场，民雄遐伊是现化，其实
闽南遐住伫乌厝寮，乌厝寮早期是属安定乡啦，吼，是属安定啦，吼，所以我若要安尼看吼，我嘛算共故乡诶就对啦，吼，咱规个台湾来讲，咱遮足济拢故乡，咱若讲用台湾即个大故乡来讲，咱遮所有咱在座诶拢是啥，拢是共故乡诶人。好，安定是啥物所在？吼，安定伫迄个，咱顶一张吼，安定就是伫台南市原本台南市诶啥诶东北边，安定乡诶东边就是善化，善化是闽南兄诶故乡，甲咱在座诶麻豆，麻豆咱头拄讲单吴医师诶，另外一个西港伫我哋北边，所以西港区甲安定区诶即个隔界即条线，即就是啥？就是老高专门去老高阮遐的界线，是阮两个庄头诶两个区诶一个界线诶所在。好，下一张。好，遮我想一部分人有熟悉即张图其实就是台湾台南的地图当然，这是1群星、2群星、3群星、4群星、5群星、6群星迄个这是大港内海赤坎楼伫这个所在，我的 cursor 有看到啦来遮这边了就是啥？安平古堡Zealandia， 伊的啥？伊的顶面的对面就是即摆咱个赤坎楼就是伊搭 Provendia。Provendia， 说若讲要讲迄个啥，讲着海寮，还是讲着安定，安定就是即个所在较晏，即个啥物所在较晏，咱迄落大港内海诶海墘诶岛边诶海墘啊迄个所在，即摆迄阵海寮安定佫还未浮出来，不过就是马家流湾，马家流湾，甲迄落麻豆已经有出现啦，出现，好来下一张图。好，今仔既然要讲到这今日咱的总统是蔡英文蔡英文其实迄阵为了要选总统，有去过台湾市咯但这个所在嘛，甲大家做一个小解。咱若都倒来台湾非常的欢迎。倒来咱的故乡咱会当到咸水到咸水遐有咸水迄个田寮田寮啊，社区遐有一条台湾西路。这个西路甲一般咱看到的西路无共，就是有一条古典西路，一条现代西路。毋过全部的诗拢是台湾的诗人写的台湾台湾的有名的诗人，所以咱会当看到300-400档来历史有关的啥的作品伫迄个所在所以特别是伊内底收作者是台语的作品所以咱有特别迄个会当邀请咱若有倒来咱过去看一下安尼这嘛是伫咱台南的地区嘛是算讲咱共同的故乡安尼好落来。好，咱今日讲到故乡，我的厝我是海寮人对嘛，我的故乡这我的爸爸这我妈妈两个囡仔，一个是我甲阮弟弟啦阮弟弟一抱的迄个，我是看的迄个来落来。这阮阿公是中医师这是伊家己开的中医药房、中医诊所伊是正式的中医师啦当然伊嘛是汉诗人汉诗人就是我前几档2档3档我甲伊收伊的作品所以有出版我想过遐久无甲伊出版，安尼我嘛算不好啦所以我就甲伊的物件整理做伙由台南市的文化局甲伊做出版好落来。这阮阿公阮阿公叫我去台北圆山遮啦明治桥表面的圆山遮来，开始是讲我的故乡出发所以变开始讲我的心内想法，讲我的出发点啦当然对咱来讲，咱在座拢有共同的一个目标啦其实对我来讲，用母语写诗是咧抵抗着对落的一个游击战咱必须要定定写，尤其用咱的母语来写。你也无用母语写你有来写输去，对着咱无共款的生活，对着因为咱到生活当中为着要食穿，为着咱甲咱即个社会上交人往来咱有来写咱会当时刻册当中，咱会甲咱的灵魂拍交落去所以逐工拢爱写一句两句，一转两转拢袂要紧比讲是我咧抵抗着罪恶的游击战。这迄阵打开始嘛是拢是安尼咱还未进入正式的教育制度咱的国家制度内底，这是拢啥一个游击战。所以用母语书写，其实是要避免着我罪恶；用母语写，其实要回叫咱避失眠。咱知影咱在座的应该叫我足济拢共款我是到小学1年去，正式
去听着华语，较学华语。啊，无我进前我嘛拢华语拢袂晓听，袂晓讲。哦，啊，到拢是庄脚学校，哦，所以共款啊，咱即码就是到读册了后，开始渐渐有一部分的人开始渐渐伊母语伊就流失去，啊，流失去了后，开始有的人毋定流失去，袂就是，佮有的人根本就无愿意去讲，会感觉咱母语是无水准的，哦，啊，所以比如讲我到1990年正式较系统性开始迄落学习。哦，顶学习咱的母语迄阵吼，其实就是啥，开始就定定讲，所以变讲佮定定写，原因就是要啥，要回击别市民，哦，即种的灵魂吼，啊，所以书写故乡就是要抵抗着遗忘。我想咱在座足侪人讲写书写，其实就是要抵抗遗忘吼，抵抗被遗忘掉，这个语言被遗忘，我们文化去用袂去，哦，历史哦去放袂去，我想咱是咱共款的一个啥共同的一个目标。好，下一张。好，啊，咱有来，咱来家己问家己，咱敢是有体无魂的稻草人？哦，咱有这个身体，照常食清，照常上班，照常趁钱，照常交人往来。咱到底是有这个身体，咱有灵魂无？咱是空心的人，是毋是？哦，空心的人当然是一首有名的诗啦，T.S. Eliot 哦，一首诗内底讲迄个空心的人是啥？哦，其实咱足侪人其实活伫现代社会，其实拢空心，毋过咱家己毋知影。哦，啊嘛是因为长久以来，哦，我较毋茫较找着即个物件，讲，啊，咱是毋是讲失去的灵魂？毋定，有可能我家己无识较察，识较察去，无定着无灵魂。毋过咱台湾其实足侪人是无灵魂的，所以咱我一世人，咱为台湾，来招魂，甲咱的魂魄招转来，甲咱的魂魄召唤倒转来，啊，即摆。来开始就要介绍我一本诗集，是安要介绍一本诗集，是安要写一本的诗集。因为我伫3、4当前，我等于我的故乡演讲的迄阵，我伫当场演讲讲，我要为我的故乡出一本专辑的诗。所以我竟然有讲，我想迄阵讲了，大多数的人拢袂去去啊，现场的人拢袂，我的故乡的朋友，我故乡的是大是小，可能袂去，毋过我拢记条条。我讲我一定爱写一本我故乡安定台南安定的诗集，所以到今仔日较正式出版。正式出版其实内底收我侪年以来，这20几年来一部分的旧的诗，一部分个新写的诗，大多数咧过程拢过去发表过啊。毋过今仔要做伙原因，就是我为故乡来写我作品，为故乡来出一本专辑，出一本专辑是安怎个半工要换做英语？我想这非常重要，咱故乡爱甲咱故乡的精神、故乡的灵魂，爱甲伊撒出去，互人知影。所以变讲，我着翻叫做英文版，翻做英文版就是后盖出去要叫人做交换。交换，因为阮出去做迄个世界节交换，拢世界各国的诗人，各个诗人当然遐拢念诗、编好诗啊，休困着开讲，毋过你开讲遐济人，你少诶一个世界节，少数至少嘛有1、20个，有人写拢30、40个、40、50个，你其实你当场，但是你敢熟悉的，咱较熟的嘛2、3个、3、4个尔，所以有人写讲，我小借问者了，我就实际甲你交换，用伊的送我会送伊安尼我相信安尼较能送咱的物件，当然送上重要是咱送咱的故乡，咱故乡上重要的一个特点，上重要一个特色就是咱的母语甲咱的故乡。好，落来，这本内底伊分做几个部分呢？台华英三语啦，分做2个部分，一个是写我的故乡第一部分，第2个部分是写我的厝里的人，写厝里的人，所以第2部分是16首，即写拄阮阿公、阮阿嬷，落来阮爸爸，落来阮妈妈，阮妈妈写上一首啦，阮妈妈写上一，还有写我的牵手，我的祖囝安尼，我想这是一个对故乡一个敬礼啦，一个迄个致敬了对安尼，好落来。第一面，好，这本诗他都讲分做2个部分，分做2个部分，这2个部分，咱顶一张咱顶一张迄个 PPT， 来，在这，去起哩，
再来，这个部分来讲，都是就分做两个部分啦，两个部分就是讲第一集要描写故乡，我的故乡主要是主体是描写安定啦。其实台南县我以前就出一本专门写台南县的，我不要佮出一本专门写台南市的啦，所以我这本册我就无讲甲台南的其他的所在相关的诗甲收入来，主要是收我安定的安定乡台南市安定乡的这个部分尔，就甲收入来，其他有关写其他迄个台南县以前的台南县的部分，其他的所在甲台南市的我都无收入来安尼啦，所以这是两集大约是这个情形安尼，好落来。还有这个海料啦，我想海料，我惊讲时间会无啥够，所以我这首段我是我真介意的，所以我就毋免搁念互大家看，等下有时间咱搁倒转，无咱就跳过去，这个海料我是海料人，海料人当然我著要甲海料啥，海料即届面试的迄个啥，面试的迄个非法的文学地景内底，当然有迄个有收集一篇未报的我当有估应该是10月伫民视的电视台报，10月当时报迄阵，当时咱迄个有志然后趣味有兴趣的，当然咱上 YouTube 顶面拍思念故乡海料，可能到10月伊就会出来。咱当时若讲看电视，无法度看到，你拍 YouTube 伊就会走出来安尼OK， 好，落来。下面一张，好，这张当然是头拄仔看到的这是我甲阮某阮牵手啦好，过来。好，这面是这个是迄个金色的闸门溪，所以咱等下会请梁光兄甲咱放这个迄个戏，毋知到时有声音无，我毋知影啦OK，好来，下阵咱先看一个迄个，佮介绍一个迄个闸门溪闸门溪当然是按阿里山山尾遐一直。出来了，说，家己到台南，才伊说甲迄个台南县市，原本的台南县市出海口遐出去。即张相片我主要描写的嘛是伫啥？伫迄个鲜花到迄个安定一段的闸门溪即张相片是西港区的区公所，我安尼啊摘落来摘落来，这是是迄个啥西港大桥。西港大桥早期的名称叫曾文大桥啦，曾文大桥，这是啥？是迄个西港大桥所以翕出以前这是啥？栈桥石桥闸门溪这所在黄昏时到落山迄阵其实真水，所以变讲真做一个景点所以变讲嘛去互伫咱的迄个旅游的杂志，也是讲以前文人的啥的诗文内底我有描写了即个部分遮所以然后大家欣赏大家讲故乡的形象以前感觉是较庄卡的物件，即摆看着伊讲有距离转来看有思乡，这感觉看遮尔水安尼来落来。好，下一张，下一张袂走只有闸门溪啦好，闸门溪头拄就是讲有咧甲打开始一开始这里看一首诗看一首诗。顶面一张，头拄闸门溪迄张，来这张即张当然咱若有诶字类照常来，一般来讲有连接字，则会当连接啦好，其实既然讲咱题目，讲今仔主要有要小解者，我来做一个迄个小解一下是梁光兄，你要先放好无？我等下较解说一下。梁光兄，梁光兄有咧放无？等下，请你放 video 好无？你要用专音模。你来 play。中光兄，你遐有问题，我来放好啦。
好，有听到声，有听到声。金色的闸门溪饭要甜。金色的黄昏，摕伫金色的闸门溪。我嘛卡样轻轻啊，割出一首微微啊水。Central Polythety 将一白春天挂点洁白啊，底面的头毛刷黄西天，飞出一只花红红。伫伊的目睭里，我笑成一丛金倒红的刺桐花。这个时阵，5分啊车载着甜甜的寄梦，按黄昏的西港大桥喊发犁过，紫色的桂花展染伫溪的两边。黄色的叶仔菜正咧举手，烧酒问。金色的溪水点点啊流黄西。阮等待夜空，慢慢啊望起来，一暝的叮叮咚咚。我已经离开故乡有数十年的历史，不过故乡的这个情景一直淡我的头壳内底咧东西。所以我就想讲，我应该来描写我故乡，思考着我故乡的过去，思念着我的爸爸、我的妈妈、我的亲情，踮迄个所在。故乡对我来讲是快乐的，故乡对我来讲是一个非常美丽的所在。所以美丽的所在，我想讲，我用黄昏时啊，去用春天来写。所以规个内底的色调内底有金色的，有红色的，有绿色的，水当然流过，水嘛有水色，迄个物件甲做伙来描写出我当时对故乡的这种的思念。OK，多谢。咱等下咱的 PPT。咱即个故乡即摆看起来，影上看伊即个品质面试，即个品质佫算讲会使啦，袂歹啦，伊影像，伊拢用迄个无人机嘛，就无人诶迄种飞机空中翕诶，即摆伊拢用即个方式来翕，当然对咱来讲，伊即个迄个面试诶飞跃。文学地景当然用翕台语的诗作的量佫无济啦不过总是有开始啊有开始啊咱有兴趣的咱会当去用 YouTube 顶面去找甲看，甚至咱嘛甲面试讲咱既然在地你这个媒体是本地，你家己讲你的故乡，你的目标是要推广在地文化所以是咱台语、母语的、客语的、原住民语的作品会当较济安尼，无伊当翕的拢是华语的比例较济安尼好，来，咱倒转来咱的迄个 PPT 原本的咱即个作品内底咱看到我记得我甲故乡甲描写甲足侪色彩，要用金色的，因为金色本身就是有庄严、有高贵的一个迄个象征其实我要甲故乡包装讲，咱的故乡其实就是庄严的，咱故乡是高贵、是神圣的。是要另外一个意涵内底有即种的作用在内底了，对啦。无咱一般来讲，咱讲本土你也本地对台湾这就是较无重视的人上去古早咱是大一统的即种教育内底就感觉讲你台湾是无存在既然无存在内底，你本土就是土，本地就是本土就是无水准的毋过调工就要甲反转即种的啥想法甲伊讲伊是。金色的，来讲是新鲜的，讲伊是充满着色彩，伊是美丽一个迄落一个所在。咱台湾其实嘛是一个美丽所在安尼好，咱是毋是请咱的迄落贵兰姐，甲咱转来咱的 PPT。
哦，他多咱所用的是金色闸门溪嘛吼，啊，本地就讲我时间来用足少来吼，其实哦，咱嘛时间可能有那是有限无够，其实个头前咱去修海寮，其实就写我的故乡本身就是海寮，那海寮迄个主体性主要一个中心点当然有一个公厝啦吼，哦，有一个公厝，公厝就是庙啦吼，我会去时阵后面上学博士咧讲哦，公厝足久毋捌听过迄个公厝，迄个啥，即个名称吼，一般咱嘛讲着讲啊，迄个庄庙啊，吼，还是讲是啥物迄个庄头内底诶一个啥物事，哎一个啥物宫，啥物物件吼，足少我听着讲厝吼，还感觉讲诶足趣味诶，足新鲜安尼啦吼。好，啊，因为时间关系，我想我就毋免个特别详细解释，我大约讲一下吼。哦，金色诶黄昏摕入金色诶闸门溪，我甲即个物件来讲，规个咱闸门溪拢是金色诶。吼，黄昏也是金色诶，啊，笑伫咱诶啥，日头光笑伫迄溪水嘛是金色诶。哦，啊，因为我迄阵少年时阵吼，就上咧我高中迄阵、高中迄阵，我总爱读迄个欧马卡伊亚诶啥诶迄落哦，迄落啥鲁拜亚岛吼，鲁拜奇吼，我想咱在座诶迄阵嘛，袂少人做爱鲁拜奇吼，啊，所以我定定拢爱报安尼吼，啊，定定知可能落地下内底啊，知咧，就是就有闲迄阵吼，啊，出去外口。哦，伊落无代志迄阵，啊，着显一个安尼吼，啊，所以讲，我着甲即种诶情景，甲挂踮我诶故乡内底，乌马开亚。哦，啊，乌马开亚当然是波斯吼，波斯当时迄阵波斯诶一个大数学家，啊，当然伊诶文学家，伊诶四项诗甲要有名诶原因，互世界知影是 Fitzgerald，就是迄个英国诶一个作家，甲伊翻译吼，啊，翻译变讲迄鲁拜奇，咱逐个拢会知影吼。啊，佮另外想要佮用着另外一个名称吼，Central Botticelli 吼，这是文艺复兴诶一个大画家吼，有一幅图叫做春天，所以我甲伊挂南即个所在。哦，怪唔清楚讲，咱闸门溪，伊春天到啊，伊个啥就是遐尼美丽，就像像波利切利，伊个白话内底西方迄白文艺复兴，啊，当嘛象征着要看甲讲文艺复兴是丰富诶，咱袂甲咱诶文化嘛是要嘛，甲咱语言诶复兴，咱诶文化诶复兴，甲伊暗中甲伊连结做伙，啊，当然这波利切利。你也无读迄个，毋是读美术来讲，对美术有兴趣，可能无一定知影这个人。其实上有名，应该大家拢看过一幅画，就是《Venus 的诞生》，维纳斯的诞生。迄维纳斯哦，啊，徛伫雷啊壳顶面吼，徛伫雷啊壳顶面吼，哦，迄幅嘛是即个人画的对啦吼，啊，所以。是要用外国的物件，其实咱跟到尾人知讲，咱用外国毋表示咱的丰富，嘛是表示讲，咱台湾是一个多元的一个啥文化的一个国家，吼，啊，当然啦，第一个另外就是讲着阮某啦，吼，阮牵手，吼，阮牵手当去去咱们去过迪拜的一个情形，啊，另外你看下骹有做者菜。哦，比如讲有芥花，芥花的紫花藿香剂啦，吼，其实生得嘛真水。个鹅仔菜，我想咱内底外庄骹拢知影有鹅仔菜，鹅仔菜拢到下晡时啊，做是做了，咱有来时啊，伫咧餐饭边啊有鹅仔菜，咱就甲挂当去，就是要饲鹅仔、饲鸡啊，饲鹅、饲鸡啊。所以我最爱用即只咱甲在地咱的特色的食物植物，咱的食物甲伊。放南咱内底，我较无爱去写什物玫瑰啦，写百合花啦，写什物其他咱认为足高尚的，还是讲原来男女咧送的花，我较无爱用。迄种原因就是要甲咱的特色，甲伊敲出来，甲咱的特色讲互大家听。上尾啊，古阮等待夜空慢慢望起来，一暝叮叮咚咚，可能有人看无讲阮等待夜空，因为咱知咱若讲咧暗。开始黄昏下咧暗是慢慢啊暗，毋是一困就暗去，啊，然后像迄梦西共款哦，一点个塌落，佮一点个塌落去，所以我感觉讲，就慢慢啊梦起来，咱像梦啊啊梦起来，你知影讲，伫即个溪的中央遐，到暗时啊，你就知影讲天顶开始有啥，有星星咧闪烁，啊，天星闪烁，咱的溪，闸门溪溪水嘛是天星咧闪烁，啊，闪烁的星更毋是啥，更毋是死的星即毋是叮叮的青伊是啥？安尼，咱像细节，啊，即摆我用迄网啊，甲迄夜色甲蒙起来，啊，网啊规个拢是夜色内底拢是青，蒙着天顶的青，蒙着咱啥溪水内底的青，溪水其实嘛变黑色，迄阵暗时啊，拢是青。了后迄青个闪烁，咱像旋照，规伫我的网啊内，规个网啊拢全部拢旋照，啊个死者，咱像会叮当活的共款，啊咧互相咧。
互相安尼忙做伙啦，轻轻空空啊，就变啦叮叮咚咚都有声音，所以有视觉的，有听觉的，有触觉的，吼、但是咱感觉讲，咱就会较丰富安尼吼，所以透过这咱要去等于讲咱的故乡，其实是一个丰富的故乡咧，毋茫讲以后叫咱少年人来感受着讲，你的五官咱感受着咱的土地，毋是像你想象的土地，讲咱的故乡是遥远的所在，遥远的中国什么所在，这是我一个心意安尼，对于我故乡的思念，对我故乡的一个致敬安尼吼。好，咱故乡有关咱即本册，咱就先小解遮吼。我今仔也无专门小解册，我下骹咧，较要讲着咱发展，咱语文的发展到即马是到啥物情形，安尼后界面行吼。好，其中咱即马家己要写作、推广、出版。互大家知影即摆咱开始有国中、高中开始有迄个正式上课啊就是固定的课程。咱的课本内底收足侪作家，开始就收作家，像咱以前咧所谓的国文课本内底收足侪作家这个作家内底即摆开始拢咧上啊，人来捌拢咱家己写母语的作家好，毋过写这了后，咱开始尾咱伫国内咱拢较清楚足侪人咧做国外即部分足少人做。国外即部分当然咱有迄个清代郑文忠教授伊有咧做，毋过邱教授当然伊做诶部分主要是伊较有联系越南这是原来做甲诚认真，做甲诚有成就，写真少。不过咱毋茫讲会当个拓宽到美洲北美洲、南美洲到迄个印度、南亚。迄个中亚，甚物到东欧、欧洲，咱毋嘛咱个杀去到遮，咱靠到交流一个朋友安尼好，即摆遮个系我来一面先看几个图片，咱到尾还佫来说明讲其他咱要怎做即摆咱看到是我去蒙古国啦即届迄个峨眉上我博士又去又去我差不多带无偌济人总共带几个9个9个做伙去安尼尔8个9个做伙去当然去伊嘛甲咱诚礼遇啊，诚礼遇啊诚礼遇，所以讲去到遐嘛带咱迄个。甲陪咱做伙咱伫遐发表伫遐念诗这是当然都还是正式的念诗伫因的迄个蒙古包内底念诗好这样出来了后，你看倒手柄一张。倒手柄一张就是啥？就是伫迄个伊的天道内底正式诗歌节内底其中一场有念诗倒手柄即个，倒手柄即个是伊相对方交咱交接的一个迄个蒙古国的一个迄个重要的诗人当然伊嘛选过总统啦当然选无掉又选过蒙古国的总统咱给他交往啦好正手柄一张，正手柄了后，阮3工的迄个活动了后阮就讲我要搁来纪念。一抓远途来到遮咱去游览阮这也是阮去伫迄草坡大草坡，咱知影蒙古上有名的大草坡，阮来看大草坡，伫遐中昼食物件阮来去踅游览车坐4台游览车出去了，到中昼食饭，食饭了，阮就感觉讲，我嘛得爱念诗，但即个大草坡念诗，就阮落来就念诗安尼，即个镜头好落来。这是去古巴古巴念诗那古巴当然是西班牙语的世界咱伫美国的幼稚就知影当然这是我念我去外国念，我一定拢用台语念诗的啦。我去外国一定用台语念诗，若时间有允准，我较搁加念一个翻译版，就是英语版安尼英语版所以你看我念拢用，我即念就嘛是用台语念了后，当然即个正手柄迄个查某的迄个查某，查某是翻译伊内底迄个迄个古巴即个诗歌节内底，国际诗歌节内底，当然若外语的伊会翻做英语版，因为足侪大多数拢是南美洲国家的诗人去参加，所以有的英语无好先搁翻做西班牙语当然中央迄个是主持人啦边后壁面迄几个专门去参加各国的一个诗人各国的诗人OK 好落来。好，另外一个当然今仔无到念这，这就是我去参加古巴一届了。即个了我当来写的当来写的OK， 我讲我大骹到的所在拢是台湾咱家己有台湾一个印记伫咱的身躯顶面咱出去代表台湾，所以咱讲话就要讲咱有咱台湾的骄傲，毋过咱嘛大概是真好的一个世界的公民所以去到迄个所在，我就谈即首诗内底，我就讲我去到迄个所在。古巴福建迄个所在是拉丁美洲之家的暗暝，毋过我足自在自信我用台语来念诗
吼、我上不爱这种看的，我不爱用之来表明我的身份，我就是爱用华语念。华语啊，当然迄届交我做伙去的大多数，敢若我一个台语系，全拢华语系人啦吼。毋过华语系足奇怪哦，因看念念诶好，那真正效果佫袂歹哦，声音念出来佫真好听诶款安尼吼。啊，迄暗顿去了，开始就甲因诶诗改做台语，啊问仔载要佫念诗，就了用台语来念，啊毋过足可惜诶啦，咱诶台湾诶诗人哦，倒来到厝了后，继续伊嘛佫用写华语诗啊，一干为着要讲去甲参加来用台语念效果袂歹，伊就改做台语念，倒来了伊无想讲，既然去到外国，去到啥物所在用台语念诗，效果较好，声音较好听。想你等来你无要思考着讲，以后加减减用台语用客语来写诗，作词作嘛足奇怪啦所以继续是来表明讲，我伫迄个加勒比海一个岛国，我对远迄个岛国要寄望，我骹踏的所在拢是台湾。我只要达到世界任何一个所在，我骹踏的所在拢是台湾。所以我爱自在自信，表明我的身份安尼。好来下一面。好，这是去迄个孟加拉孟加拉孟加拉咱逐冬拢咧讲有啥物迄个母语诶迄个国际母语节母语节其实伊诶来源，伊诶源起就是按孟加拉来孟加拉。当然，我今仔无时间甲大家来讲一段诶故事我去遐就是做专题演讲，当然你做专题演讲就毋是念诗啊啦当我咧用英语演讲安尼个啦所以就是伫迄个所在去到遐，我嘛真感觉真欢喜，会当去到迄个孟加拉去到遐交人交流交人交往去遐是一个国际母语即个即个迄个联合国迄阵要定迄阵一个原本的一个故事的起源就是按即个所在所以我嘛有去到迄个打卡迄个大学其实迄阵就是因个打卡大学的学生。甲老师出来抗议出来抗议，到尾较保持着因孟加拉诶语言孟加拉语言。OK， 倒来下面即张。好，这是接受着因一个电视台诶访问啦一个电视台诶访问。好，倒来。所以咱接受着伊诶访问，咱就会当甲咱诶声音发声出去。你讲了后。当然，但是所以我有即嘛，你当场无法度，就随伫遐处理。为此，我迄几工会写，为此等遐写当我有写首诗为台湾的知识分子上侪。其实就咧讲着迄个啥，迄个孟加拉是世界母语即个一个发源地一个原因讲，我去到遐，我就用台语咧念诗。我拼来用台语念诗。咱一个国家，伊的经济遐歹，相对来讲，伊的物质文明差咱差非常的济。结果，因的知识分子知影讲，伊要维护着因的母语，维护母语了后，相对来讲，就建立因家己的国家，因的国家，所以我来讲，我去遐用台语念诗，就是为着要为台湾的知识分子来赎罪，因为咱知识分子无要用咱的母语，来讲咱的母语，来写咱的文学作品，所以这首诗的意思就是安尼。其实去到遐，就是咧。推广着咱家己本土的特色，咱的文化，甲咱的意志是啥物件，互人知影来落来，这是去印度的去印度参加印度世界诗歌节啦我家一个去，因为邀请我去尔。我邀请我无半个人熟悉我就甲伊问讲，去话恁也知影迄个要邀请我安尼啦当然伊迄个主办者甲来讲一句，我无甲伊追问啦问详细讲阮观察你足久啊。阮观察你足久啊，所以到尾甲邀请我，台湾甲邀请我，日本嘛无半个人啊，中国嘛无半个人拢无半个人所以我嘛去讲去嘛是交因交往安尼即嘛有几来个，即嘛佫拢佫有咧来往啦佫有咧联络安尼来落来。即咱共款啦，颁互我一个，迄个是一个其实是菲律宾的人啦Fantasy 的终身的成就奖。OK， 落来。好，落来了后，开始未到，请来走来上后壁面啊，来，过去哩。好来，落来这张，该这张。因为时间咱1点钟要留大家较侪时间通互相来讨论张。嘿，
好。即摆是讲我对本土语推动的一个难度啦吼，大家看用红色的迄落，红色的字的所在表示咱还未做到的还未完成的。黑色的字表示讲咱早就吹杀啊当然好歹迄咱个做讨论，不过应该拢有咧做啦好，这部分我大概做一个参考。拄我按故乡出发，写母语，用母语来写文学伫咱的教育系统内底开始咧教咱的迄落正式的课程必修的，从国小、国中到高中到即满咱含甚至正式的母语的师资的培养这拢毋是一摆两摆毋是去交教育部长、交文化部长讲一摆两摆伊就会咱完成的。有咱写一个物件拢爱开会啦，走过来10摆、20-30摆才会完成你也像迄落迄落啥，迄落课纲12年课纲，咱本土语课纲因为到尾我是做台语、客语、原住民语的这三组的总调集人内底我看咧7、8档内底，我敢若走台北，毋是走30-40段、40-50段，我敢走台北是走过600撮，这7、8档所以我的朋友就讲，彭教授你到底有咧上班上课啊无？逐工，因为我认一礼拜差不多平均这7、8档，平均一礼拜差不多爱去台北，因为我是台中教育大学咧上课嘛咧教册平均得一礼拜差不多爱去台北。去2摆至3摆，是逐礼拜毋是久安尼逐礼拜拢安尼所以这嘛是讲虽然讲非常的忝啦，身体嘛酸长非常的济，不过甘愿啦咱完成当然完成愈济愈好啦好，来遮看一下体制外推广甲教学这以早，咱拢是安尼咱比如咱的台文通信的时代，咱在海外幼稚就是拢安尼嘛体制内语言教学、双语教学、沉浸式的教学，咱即马开始拢实施啦当然还未改校正比如讲双语的即马咧杀浸水式的教学，咱即马咧杀新课还未改出来。不过全本土语的学校无，就是讲啥咧全本土语的学校，就是迄个校全部所有的科目，除了外语以外，全部要用台语、客语、原住民上课无。即咱以后可能爱有至少有几间若无咱的母语要成功有困难，语言研究、教学研究、文学创作、文学研究，拢有人咧做，拢有人咧做。到即马咱20-30档、30-40档前，拢有人咧做，是成就安怎尔？课纲研修也通过啊，保障本土语文的法律就是国家语言发展法已经通过啊。本土语师资培育法的修订这个即嘛走120抓即交交呢主管教育部的主管工作久，到尾咱会当培养正式的师资，毋是教育部长点头就 OK 啊！你师资培育法爱去重新爱去修订，放一条讲我要培养本土语的师资，所以到尾伊嘛比互咱逼到尾伊修法了。咱较开始正式培养师资，所以到今年开始无偌济，毋过少数几个，咱旧2档前开始培养今年即马都有招课像师资无济，总是一个开始。本土语国民教育诚则必修，即咱知影，国中、高中甲迄落小学拢必修啊。好，佮另外一个咱头拄讲即条，幼稚园、小学、国中、高中到大学有全本土语的学校，茫是以后有安尼情形，就是即间学校幼稚园伊的主要语言拢做用台语上课，小学全部拢用台语上课，国中全部拢用台语上课，高中全部用台语，大学内底主要嘛拢全部用台语上课。咱亲像讲咧，即摆伫美国的大学伊拢用英语咧上课，伫法国的大学用法语上课，除了是啥是上外语以外，咱即摆台湾佫无的这咱还佫拍拼。教科书出版应该有啊本土语的文创商品，咱要累积文化资本，这咱还未做到的所以内容足少的这嘛到尾来讲，咱足侪物件拢是跟台语文有关的商品。本土语文国际化，咱即马开始做，我头拄迄就是其中咧国际化其中的一部分。文学中也继续，咱早期就甲即马拢有不可成就，佫无到迄落请领。闽南语要正名，正做台语其实咱即马还未。教育部、文化部、行政院还未改做台语这还未改当然文化部长迄个李永德，伊讲还无会当用做伊可能伊嘛是应该拢有交伊客家迄边遐的幼稚有协调过啊，要用做台湾迄
迄个台湾台语啦，吼，啊台湾台语就简称做台语啦，吼，啊不过即摆还未正式公告，吼，行政院长苏贞昌也未批迄个公文的，吼，公文你放半当伫遐还未批，吼，啊若无咱会当讲台语啦，吼，啊，即个物件毋是讲无咧做，即个物件足侪咱有志做，敢若我。啊，甲咱其他有志做伙吼，已经协调毋知偌济摆啊，吼，咱看到是还未成功，拢无讲教育部是嘛，佮用闽南语，吼，啊，迄个啥物，迄个哦，其他诶，迄个人会感觉讲啊，是安咱诶公家机关也拢无处理吼，吼，其实这真是伊还未正式公告，不过咱拍拼过来当啊，继续咧拍拼，啊，迄个文化部长哦，伊已经有共识啊，吼，共识伊愿意啦，吼，伊愿意，好。来，本土语文加做高中的考科，吼啊，高普考用本土语，这是咱下一站咱要拍拼。上尾啊，这两条就是下一站咱要搁拍拼，改做台语，吼，大学、高中考试爱考，吼，高考、普考咱爱考，这是咱爱搁拍拼，吼。啊，我即摆还未成功。哦，头拄讲诶，无代表讲咱过去这几冬，我甲咱诶有志无咧做，咱是这有志已经协调过来冬啊，吼，啊，毋过就是哦，啊无法度甲迄个变过来，啊无来处理吼，来下骹，后一张，好，咱做一个结论啦，吼，来，啊，有顶面迄张吼，袂买，啊，顶面迄张，好。当然，这是讲我的愿望啦，我的愿望可嘛，愿望讲是嘛是大家做伙的愿望啦，吼。哎，我落来一点，结语结论者，好来画尾，哦，是不是？个顶面一张，画尾总共2张，所以这个顶面一张，来，好，就这样，吼，在地是上有价值的啊，坚持上有力的啦，吼。啊，我要唱红莲戏啦，吼，哦，拼生拼死，哦，等下灵魂出世的所在。我的母语，我的台语，即想安讲，我做30几档，咱在座的足侪朋友伫线顶的做40几档，做50档，哦，咱个继续，哦，咱拼生拼死，不管拄着的困境是偌大的困境，人有甲咱重视，无甲咱重视，甚至受人的侮辱，毋通伫做迄阵变叫，咱拢全世界拢伊咧做台语的福建工课，吼，啊，做一个3、5档了，开始。就来怎舌头，逐来配面咧，讲啥讲我做几把波啊，含咱家己诶人啊，无咧甲我重视，含咱家己诶人啊，无咧甲咱准问一个安尼物件，我无爱做台语啊啦，我无爱做母语啊，哦，你也是安尼会舌头舌面啊，表示讲你真正你并无要做台语，无要做本土语，因为你是做了，你毋茫讲你啊得到啥，得到人诶重视。啊，你看咱在座诶伫线顶遮偌济人安那30-40档做甲安尼，有得到啥，无得到啥？咱请问恁会放弃袂？你嘛袂放弃啊？哦，人无甲你重视，你嘛是袂放弃啊。咱就是持续爱做，所以呢，咱要甲所有诶遗憾吼，留互家己，甲心内继续，甲重心，咱要留互咱诶大地。好啦，下一张，最后一张。哦，我要讲诶是坚持上有力。哦，咱做啥物件，毋是咱像迄啥放烟火啦，吼。一个嘣，一个足水啊！啊了就无去啊！啊，感觉讲伊是贡献上济啦，伊做上济啦，吼！伊迄个啥，伊对咱吼迄个啥迄种迄个做出来内底吼，伊拢是为咧做，拢是伊咧做诶，迄无影诶代志。咱点在，我无毋茫讲咱所有诶啦，我无毋茫讲咱有啥物影响出现啦。啊，若要有影响出现，我毋茫说咱所有每一个人拢是影响。所以，咱这条路是坎坎坷坷咯。所以，上近的路其实咱总知影，毋是直线哦，咱是弯弯翘翘伫坎坎坷坷的路当中，咱行来行去伫遐。啊，只是讲咱的目标、咱的理想一直无变伫头前。咱拢知影，咱拢无歪错去。不过，咱要行的路是弯弯翘翘的。哦，时代已经进步到民主时代啦，无法度叫人举拳头啦。以早期，咱的有志，线顶的有志，无法度咱来引导用骂，用各种的方式，甚至用暴力的方式，吼，要甲迄个专制的政权引导。即摆咱开始无法度安尼处理啊，所以咱开始有智慧。所以若有智慧，咱就爱坚持。咱有理想，有想法，稳行。无冲动，坚定向前行，咱的目标永远就是无变。好，今仔我来用1点钟的时间，吼，我想甲问题，吼，
弹出来，我甲我诶想法，我甲大家做分享吼。我想安尼，咱无必要讲分享我诶诗，分享遐济啦，因为我想重要诶是咱互动较重要安尼吼。好，我先来讲到即个所在，多谢。无听到声哟。多谢。多谢吼，咱今仔日听冯教授安尼讲吼，我有一种感觉讲台湾诶文艺复兴敢若倒要来安尼。咱袂当讲复兴吼，咱爱讲迄个复振啦。对咱台湾来讲，应该是一种复振啦吼。啊嘛，敢若伊讲啊足沉重诶啦，后壁迄句诶，心内诶救赎甲重生。我感觉听着后壁诶结尾真正是迄落，表示咱诶迄落嘿，表示咱诶责任搁足重大诶啦，继是续啦，持续啦，嘿。啊，咱诶真正是前辈真正辛苦啦，恁拢辛苦安尼，你有恁行过路，搁阮接过来，啊后盖搁有人新诶搁接落去安尼。啊，所以讲咱搁爱继续向前行吼。啊，所以讲吼，伊拄仔咧讲诶，伫国外吼，伊共款用台语咧念诗呢。这我听过，敢若是拢因出去拢用华语吼。啊，即点我足佩服诶，嘿。咱若是逐个人拢会当安尼讲吼，我想吼，都无问题啊啦。啊，搁伊有讲着，逐工拢爱写遮写诗吼，一句两句拢嘛好。啊，即马无要紧，即马吼，咱要甲时间开放，互逐个交流吼，因为这交流是上重要，咱的节目上精彩的一部分。我相信一定有足侪人要发言，但是我要先直接讲一个，就是讲，咱台湾的时间已经拢足晚的，啊，咱控制是伫咧11点半。啊，若要搁结束了后，要搁留落来人，则搁继续留落探讨。啊，即个11点半的进程呢，咱提问的人，请你讲重点。第一点、第二点，你先甲字条仔写好势，你才举手。啊，你若要讲较济，请你用迄落留话伫即个咱的切论，安尼才袂挡着逐个人宝贵的时间。咱等下咱较早结束，较早转去休困，保持咱的健康，咱才咱搁继续咱的台语路来拍拼。好，咱开始，啥物人先举手？嘿。即摆爱用抢答，因为今仔日这冯教授，咱伊是体制来，咱会当直接甲伊对话，紧哦嘿。哦，吴明如举手吼，来请讲，请你讲重点吼。敢有听到？有，嘿。有听着。想要请问教授，就是想要问迄个罗马字的部分，因为即摆108年课纲是为3年开始才开始上罗马字，这敢有法度修改变做，因为即种罗马字是愈早愈好，他会无法度变做1年啊，就开始上罗马字安尼。OK， 好，我就这做一个回答嘛吼。这咱后一摆的课纲，一般咱的课纲来10档修一摆吼，10档修对一摆。咱以进前的课纲叫简称个98课纲、98课纲啦。咱即马定咧实施这个108课纲，所以你知影讲课纲10档的换一摆，10档重新修订一摆吼。好，啊，进前其实吼，阮咧修订当中，阮即个台语的即组内底有28个委员。吼，就做研修有28个，哦，这28个当然内底有各种的迄个身份，拢有包含咱迄个哦，教会罗马字派哦，通用派，原本是迄个托鲁巴派拢有吼。迄人拢有着对，因为迄阵要邀请，我一定要邀请所有可能性的人，啊无咱若敢若一言动了出去吼，出去咱变叫，毋定咱直情甲咱变叫啦，咱家己的人咱就要变叫啦吼。好，啊了后当然你拄倒咱要问的吼，讲啥咱讲有3档，你迄阵阮其实有想要阮研修想要用1年啊就开始，毋过1年啊毋是阮修了，这个课纲就过哦。阮顶面佫有一个啥物个，佫有一个迄落。课纲发展会，吼，后壁因阮修了后要通过，还佫一个呐，叫做迄个课审会、课程审议会，吼，审议会。啊，所以阮就有要用，到尾阮伫内部协调过来办，因拢无要办，无要办，啊，无要办，我爱想办法啦。所以毋是讲无想，因为咱的人，咱总定想讲，我一定要有一个字讲出来，讲出1年啊第1学期就上罗马字安尼。
啊，迄阵我想讲，啊，我要搁3档，伊就到尾阮协调结果讲第3年较要实施。啊，我要安怎改套？到尾啊，改套了，阮头煞来讨论迄阵，伫内部咧讨论，我就讲，安尼迄个校来讲，校因若决定讲，伊1年啊就要上，就会使上，要甲列即条落去。啊，列了就是讲，咱有诶国小诶校长是反对母语诶呢。我想讲，上课迄个老师，台语老师，伊也感觉伊诶学生程度 OK， 伊1年啊要上罗马字也 OK。即条啊藏落去了，到尾啊到迄个啥，到迄个课程会，毋知是因无注意着，还是因同意安尼，感觉讲安尼是有尊重就会使，到尾是无啥通过，所以 OK， 所以到尾就是讲，咱即马要用1年啊上，然后无问题；你要用2年啊上罗马字也无问题，3年啊要上罗马字当然无问题。所以咱知影讲，咱要用智慧、动脑筋，咱若用，因为到你也我内底也用即个名字，讲1年啊顶学期就上罗马字，迄一条到尾一定拆掉诶，课讲无要互你过。所以咱用智慧诶原因就是安尼，因为咱讲咱讲，咱去像咱早期咱行街头对毋对？吼，咱头拄咱讲我体制内嘛，其实咱逐个人拢是按体制外行到体制内嘛。早期你20-30当前，他有体制内无嘛？对毋对？哦，啊，咱来知影到即马即个坎站，所以目前来讲咱看是毋是另外118课纲，即马118课纲还未开始诶，到时是毋是定118课纲咱毋知，啊，咱即马。暂时讲是118，咱即108课纲，118课纲的情况，我都甲定出来讲，死定定的写伫遐讲，1年啊，顶学期就像波波摸共款注音符号，就是开始教安尼，看迄阵有法度用安尼无？啊，毋过即马，咱若安尼处理，课纲袂过，袂通过，会搁延。即马咱一定要用1年来上课，咱老师啦，家己上要1年上都无问题啊。所以我已经甲你讲，甲你保证，你1年上都无问题啊。OK。安尼应该是解答咱所有徛伫第一线诶人，毋免搁伫遐咧烦恼讲袂当用罗马字来上课。后来我有看到美花举手是无？美花，请你若是要讲话，请你甲麦克讲就是吴明峰啦，吴明峰啊，过来是陈雷。陈雷先生，我拄仔是有看到美花啦。啊，陈雷先生，请讲嘿。明峰先举手，啊，过来啊，陈雷。讲了啊，毋是。毋是，即位毋是吴明峰咧。即位是吴明如。来。啊，即位是吴明峰，嘿。你好。即个是明如，即马来明峰嘿。你好。迄个是要请问本教授吼。小细声哦，较大声，你的麦克较近诶。听到无？有清楚无？即马会使好。好。安尼啦吼，就是我最近吼去我较早读个迄间高中吼，甲问看讲，即久迄个新的课纲吼出来了后，因的迄个本土语文的课程是做啥款？我有发现着，第一，因高中吼，即久高中吼是迄个逐礼拜一节，差不多50分钟。过来第二就是因，我发现阮迄间学校的老师拢无咧用课本。因为发现着即久的学生仔较罕咧接触着台湾话，而且因的迄个台湾话迄个程度就是嫌听到问题，就是可能讲着袂晓讲，听煞嘛听袂清，煞听毋捌伊的意思个啦，迄个足严重诶。是。即久因老师即久阮学校就是咧想讲要安怎培养因的学台湾话迄个兴趣，就是尽量教伊安怎讲，安怎听，学一寡基础的，就是因为课本我有小可甲掀过，拢是要教死，若无就煞无。这我有问讲是安怎老师无要教出来，伊讲这内面的内容伤深，恐惊啊，就是有一寡老师，而且我有发现着因的课本无写罗马字，拢甲咱汉字尔。
对，这嘛是一个问题啦。咱这会当渐渐改善。咱即马请迄个，我要收错，我要收错。嗯，好，好，请你吴老师哈，多谢谢你分享哈，当然咱慢慢来啦哈，咱无法度拢全部的物件拢一步到位啦哈。啊，即马咱的高中内底，当然咱的迄个啥，咱的高中生的程度，甚至含老师嘛是共款的程度参差哈，无照啦哈，啊无照，咱总是爱发现问题，慢慢那个定正个改进吼。啊，有人写比如讲咱若有问题吼，发现讲啊，迄个老师的迄个校的校长无要配合，主任无要配合啥物件，咱拢会使哪，拢会使提出来讲。吼，比如讲，若会当甲我讲，也是讲甲咱定定去教育部的啥，咱的幼稚内底定定有机会交迄个师长啦，吼，交教育部长见面的人，吼，你个事先甲因讲，你收资料收集起，因就啥去拜访迄个教育部长，拜访迄个啥物书的书长，比如还是讲啥物书长，吼，国教署的署长，吼，就会当甲伊反映，吼，反映讲，因为记者阮去，因嘛着小可甲阮尊重，要真正要做毋做。吼，迄个因的另外一回事。毋过阮去甲伊讲，伊嘛得做好咧，吼，甲咱讲啊，因会足慎重诶，吼，去了解即个情形安尼吼，啊，咱就知影讲，啊，当然你讲参差不齐迄种诶程度啦，迄程度这是大代志，迄任何甚至到英语，美国诶英语教英语，法国咧教法语，一定定嘛，咱有补救诶教法共款啦，迄嘛是拢无法度讲像咱诶理想安尼，不过咱就是讲。吼，好要阁愈好，愈好要阁愈好，安尼一步一步过来行吼。啊，即个物件，啊，当然你也当然还有讲着讲课本拢用汉字吼，课本基本即卖迄个系拢用汉字，不过伊下骹边啊伊爱有罗马字，吼，也有罗马字。因为无你茫讲你学生哪看无，你老师伊其实伊有足侪老师伊嘛无一定会晓，伊嘛都有声音，罗马字较有法度去发音啦吼。啊，当然你一步你讲即卖。教育部来讲，咱实际讲诶啦吼，咱若讲对推动罗马字哦，足坚持、足用心诶。你讲即摆要叫教育部伊去审查过遐个课本哦，互你全部用罗马字吼，其实即摆是够有困难诶，因为你有困难，干要伊甲咱否决掉？哦，就是讲，咱有来睇咱一步一步行，咱无咧一步到位诶原因就是安尼。啊，毋过即摆就是讲咱要求啥物件，好，尤其你上咧国小诶课本，国小课本。上大字的是汉字无毋对，不过伊下骹迄排一定爱有罗马字，伊全部爱有罗马字，所以咱千万袂使讲，我无爱汉字，我全部要罗马字，吼，这是咱的一个目标。毋过你即马即个坎站，即个现阶段，你敢要甲汉字全部除掉，你有影使咱会拄着困难。咱像我讲的，咱上近的路毋是直线啦，咱上近的路毋是直线啦。吼，啊，所以咱若有即种诶想讲，咱能够继续，咱就是讲，咱无累字，无识字，咱爱继续个拼就对，吼。啊，毋过咱嘛足清楚讲，咱无法度一步到位，就是看着咱诶目标，看着咱诶理想是实现，咱是有困难。咱像讲，我今仔伫台南遮，我伫永康，我即马伫永康甲逐个空中见面。毋过我要去台南诶火车站，我无可能行一线到火车站，你知我意思无？我一定要照路塞车，我去到遐到，我去到火车站10分钟。10几分钟就到台南火车站，毋过你也要行直线，你要像有锁诶啥会讲腿啊，你来讲即栋大楼讲掉我讲咧，即栋大楼讲咧讲，你讲3个月，你嘛还未到火车站，我嘿嘿，我安尼弯弯翘翘，我目标我到啊，10几分钟到啊，吼，所以这教咱大家做互相诶鼓励，甲一个分享安尼，好，多谢来是毋是单瑞先？即个国民党当拄仔来的时阵咧推广即个华语的时阵嘛是乌鲁木齐，比咱即摆还佫较青草，这拢袂要紧吼。好，来请陈瑞老师。好，多谢姚先生吼。拄则你讲着，拄则你讲着一项足深刻的代志，就是讲你伫古巴咧念诗的时阵用台语念吼，啊，本来用华语念的，煞对你改做台语念吼，这我想着一项代志，就讲咱即摆现代的台语诗吼，像今仔日你所念的这诗吼，有两个真好的特色啊。第一就是这个诗人的世界吼足宽，佫足国际化吼，开放性的吼。这甲古早咱台湾的也是中文的诗拢较无像啦吼。啊，第二吼。我是感觉迄个朋友吼，改做台语诗，可能伊有感觉讲台语诗念起来较好听啦。
这是安怎呢？因为咱台语诗音乐上足重，吼，对即若要叫一个音乐家吼，用8个声调来写曲，甲用4个声调来写曲吼，即个写出来都有差别伫遐啦吼。这是一点。第二点吼，你拄则有列一个真长的表吼，咧讲咱希望伫即个体制内，或者讲是即个学校内吼，会当推सक्的代志吼。这当然是真长的路吼，但是吼，我感觉目前吼，也有一点咱毋通轻视的啦吼，或者讲袂记者，就是讲吼，伫即个体制内或者学校外吼，社会上吼，咱来会当来尽量来推सक्即个台语吼，讲台语变做生活化的语言吼，即点吼。可能原来真要紧啦，吼。另外一点我要来请教你吼，我会是讲你毋知偌久以前，可能捌写即个戏剧，是。我是感觉近来因即个戏剧吼，因为伊是用声音来咧，甲动作来咧戏吼，来咧推सक्语言吼，应当伫即摆大家袂晓讲台语的社会足要紧吼，是毋是？请你会当介绍小可介绍你写的戏剧是内容，小可介绍一下吼，多谢。OK， 咱非常感谢咱单位先吼，当然咱真趣味啦，都讲着讲咱去国外吼，你国外我非常坚持讲我念诗的第一个版本用台语啦吼，当然时间若有伊我较加用英语啦吼，若无法度，因为咱咧念诗进前，基本上念诗当然几分钟啊尔，一首诗起拢互你坐人几分钟啊。不过几分钟你念台语人一定听无诶嘛，咱足侪朋友会讲，你念台语送听有？我讲一个实在，你当然你用英语念，咱无几个听有啦。你用西班牙语，咱有几个听有，咱无几个听有啦。所以一般点人讲念台语诗，毋过进前诶可能差不多20-30秒钟，我会用啥？用英语解释讲，我等下要念即首诶诗来用啥物件，来我来用迄个啥？用台语念。其实我去有经验过啦。我去古巴，我嘛是甲因问嘛讲，请问恁。因为我有翻译迄英语版准备伫我诶手头嘛，我讲恁毋茫，当我常常讲恁毋茫我用我诶母语，我强调我诶母语，讲恁毋茫用我诶母语台语来念诗较好，还是要用英语念诗互恁听？100%，大家都讲，请你用台语念。我想咱伫国外这拢无啥物问题啦，这第一个吼，等甲大家做一个分享，后盖咱遮若出去交外国人咧，交往念迄个作品，念咱拢毋免细字，就是用咱诶母语念啦，吼。另外一个就讲，咱推动咱诶母语爱生活化吼。我今仔我有点掉一个物件，我无讲啊，因为时间有限吼。其实我到尾你无做，因为我想咱在座足侪人，恁咧写用迄个 Instagram Twitter， 还是讲用 Facebook 恁拢用台语咧写足侪啦吼。我想咱在座个有一部分人无咧写，开始爱用台语写。因为我咧推动啥？我咧推动用台语写 Facebook。不管你要用全汉字也好，要用汉罗也好，全罗马字咱拢欢迎。咱即马帮去，咱来讲，咱有字是共同的有字吼，咱内底帮个伫遐咪讲，你想啊拢无全部用汉字，还是讲你想啊无全部拢用罗马字，咱即马暂时帮变，因为咱拢有字拢共款的有字，伊也要写台语，要全部写客语，要用甚至用原住民语来写，咱拢甲伊欢迎，甲伊鼓励，你对，你爱写。所以到尾来讲，咱生活化了，其实讲其实咱用 Facebook。用 Twitter， 迄嘛是咱生活的一部分，要甲互咱的朋友互动吼。所以咱在座的我搁呼吁，我淡薄搁呼吁一摆啦吼。咱即马拢用咱的母语来写咱的 Facebook， 咱写 Twitter， 咱写 Instagram 吼。我其实我足早我就负责用啥用 Facebook 啦。我想我是2015年开始较用 Facebook 的啦。因为我做系主任，我无法度，我做系主任，我想讲我传统我的系啊，我爱做，所以我就去了，我拢用台语写，我全部拢用台语写我的 Facebook，有人写用英语写，因为我内底有7/3的人是外国人啦，会用英语，不过我就是讲坚持爱用台语写，我想咱大概
100个人、1000个人、1万个人用台语落去写 Facebook，那亲像效果无遐大。问题咱50万个人、100万个人用台语咧写 Facebook，迄一定是有效的，一定有作用的。咱所以咱就爱大家坚持。佮另外一种戏剧戏剧当我写过3部拢有演过啦3部当我写较文人的一个剧本啦较文人的剧本，写拢是女性主义的。拢用女性主义的剧本啦，当然我淡仔时间来讲嘛，无法度做一个小改。当然我最近这几冬我相信甲我熟悉的朋友拢知影，我用足侪时间咧推动咱的母语的这个教育甲制度佮另外就是写论文开袂少时间，所以创作的时间就较少啦。所以我写3部的台语的剧本，3部拢有演出过去。了我就佫无写剧本啦，因为写剧本对我来讲会了较侪时间。所以我即摆拢写诗啦，写诗较侪有来写拢像头拄讲，我逐工拢爱写诗。我写诗做是用写伫 Facebook， 我讲写诗写伫 Facebook， 我拢用家己的，家己看会到，别人看袂到的啦。就今仔我会感触，我会写3纸，我来甲打起哩。佮问仔载佮甲收一个，后日佮收一个，大后日佮收一个，安尼就对安尼所以逐工拢有写了对安尼啦我相信就拢写拢写伫 Facebook， 甲囥用，干那我个人看会到的安尼，迄个字咧，迄个气安尼啦所以咱毋茫逐个我是。我毋茫讲我诶戏剧咱单位先生有写剧本嘛我相信咱在座个人嘛，拢有能力少年辈咱继续写以后我要写剧本的机会可能会较少啦不过我3部拢写女性主义的。迄查某拢是咧反抗查甫诶迄种啦当然对咱诶社会来讲嘛是咱诶主题女性长期受到迄个欺负，受到迄个轻视，当然这嘛是迄阵也是一个足大诶一个作用安尼啦好，来感谢。好，咱后边咱请迄个朋友来分享即个戏剧。即马等有一个林阿狗，佮有迄个龙光兄。贵兰姐，即马有5个人举手因为大家做有兴趣，所以有5个人举手所以我即马我想咱迄个2个人问了后迄个彭教授较做伙回答，就是讲我先互2个人问，包括梁光兄嘛举手，梁光兄是最后一个，第1个是青木是无，第2个是 LL， 你先甲恁的问题问，拜托迄个彭教授记起来，2个人了做伙回答，好无？OK，那佫有一个米花呢？佫有一个米花呢？对，米花是第3个，等候 LL 问了，较互米花问，好无？OK， 咱即摆青木先生。我安尼讲，敢有听到？听着。好，我对台语的参加即个推行是是算做新生训练上班的。我研究的是台音我感觉即个台音世界上作为音乐性，所以念台诗，咱咧念诗不一定内容，除了内容以外，真要紧的是即个音乐性好听所以我感觉用台语念诗是真好诶代志，真会当享受诶代志。我要请教即个彭教授你写诶诗，安尼写出来嘛是台湾字咧读起来嘛是台湾字咧。我想用台式嘅汉字，就是台湾字咱都要推行咱诶台湾字。各位写诶诗拢是台湾字，这诗若用罗马字写出来，毋知有几个人看有。咱普通时呢，咱普通时是逐个伫学罗马字，拢是用台湾字来帮忙了解罗马字。罗马字本身是真先进的语言，毋是讲用罗马字来帮忙读即个台湾字所以我感觉最好若会当用台湾字。将个诗写出来，本来台湾字十文溪就是十文溪用咱创一个咱的台湾式嘅注音，全部台湾式嘅注音一定对台湾字嘅教育真有帮忙即个台湾字嘅注音，我发现讲台湾字需要24个音母尔，世界最简单、非常清楚嘅语言。以上请教。多谢，来，各位咱即马即位 LL 做伙问了，请彭教授来回答。LL 这是倒一位？
Me 有一 Lily 位 Lily，OK，好，也就是啥？ ，OK，我本人是住伫即个 DC，但是我目前无伫即个厂内底。我感觉咱即个节目真好，拢常常有足好诶即个前辈来甲咱做伙鼓励。即个尤其是咱台湾啊，咱诶即个电子产品足流行诶，囡仔尤其是这新辈，因用即个电子，因拢感觉较趣味。所以拄则咧讲着讲即个老师诶程度参差不齐啦吼，是咧我台湾话还伫咧学习，所以若讲会当讲离即个课文吼，有迄个电子版，因若每字下骹，伊就安尼会当有字一个，伊就会发音出来。所以不管伊是伫课堂内底，还是讲倒来厝里要家己练，因为倒来厝里咧做诶是迄个时间吼，无老师，厝里诶人也无一定会晓，也无一定有时间。所以我感觉会当尽量鼓励，若成本会使来讲吼，这是应该是足基本甲足有可能诶即个办法啦。这是我小小诶建议。佮另外一个，拄则即个有一个先生咧讲起，讲是用即个语文用即个汉字，也是用即个罗马字安尼来相应对证吼。因为我原来咧学即个现代文学习啊，这是林志祥博士开始的即款，有关是因为台湾还佫足侪款的版本啦吼，要安怎推行？所以即个有当时你即个推送出即个官方的吼，这也是有当时佫有一寡迄个争议就对啦。所以吼，就讲拄则咱即个host 桂南吼，甲即个甲即个彭教授，恁咧讲，我有注意听，就是讲向前行，向前行，往前往前。所以就安尼，这就有some variations。有当时所以但是你若讲写出来即个汉字，安尼来看吼，安尼咱就知影讲伊咧讲诶往前行，向前行，是讲像阮唱即条歌叫做迄个林义雄迄个坎坷诶路有无？有诶就讲向前行，所以阮咧唱歌，因为我是阮迄个华府诶即个台湾合作团内底诶团员啦吼，因为迄真好诶机会，互会当甲我诶台文用较好安尼啦。所以像安尼即款有当时对我来讲已经有困扰啦。但是是70几岁人，所以即个困扰毋是讲足重要，主要是讲丰富我诶人生就对啦。但是呢，对即个初学诶囡仔来讲，伊要 establish， 所以若阵有通好，大家有一个 standard， 还是讲有即个像一寡内底辅助讲 variation， 安尼因就袂感觉讲一款安尼，一款安尼无所适从啦，安尼啦。好，安尼好，大家时间。了解，安尼拜托彭老师，你简单回答即两位。OK。咱头仔讲到台湾字的问题啦，台语的问题啦，当然这个问题其实咱这个问题啦，种伫历史上过去过去咱嘛是讲有迄种争论过800年代尾到900年代初，咱嘛拢一直咧讨论啦，含汉字嘛拢共款一直咧讨论这个问题啦，我相信讲咱有一个机制，这个机制是讲咱透过一个迄落互咱有一个平台，讲咱有一个咱当中迄落市场的机制，咱慢慢来去做互相，因为咱有来些人感觉讲，我推送补一种的系统，我感觉我也是较正确、较对的、较好的，你会较无好，较无好。其实咱的目标若是共同，拢是共款的大目标，毋过咱拢家己的人互相咧友，互相友，其实咱的进步会做有限的啦，咱如讲咱会使讲我的好处譬如讲林继雄的现代文书法偌好拄偌好，台湾字偌好拄偌好，咱拢会使讲，毋过咱莫去，咱暂时这个问题，咱现在大目标这样共款，咱上好即马莫去讲你无好，你无好，你也无好，我会上好安尼，因为咱即马这个时代是迄落民主的时代，大家拢有一个发表意见的一个空间啦不过咱共款遮济当来，咱华语派，咱的敌人讲着我咧翘骹恁喙手就好啊，我做优雅坐伫遐恁去伫遐小台阶安尼安尼老伙老弟到时恁嘛是讲恁这台语有够暴力的，拢暴力之徒咱大家拢是做歹咱其实咱做
几啊十单人拢上5岁是安尼啦吼。我想咱嘛就有一个迄落，我相信大家拢足急的啦吼，足望咱家己会当会当喙齿较足矫即个矫正的吼，足好的吼。所以这我想咱可能慢慢咱个做一个沟通啦吼。有当时咱先共阵的吼，莫去互相讲啥物人无好，啥物人无好安尼。咱做咱会当做的部分，这是一个部分啦吼。佮另外一个就是讲。用电子册吼，咱之前头先伫文字留话嘛是用电子册啊。电子册其实咱，比如我的诗集即嘛有电子册啦吼，咱慢慢其实做者出版的册拢有电子册，其实咱有来写拢咱，你要去买纸本啊，好，你要去买电子版的拢有啦吼。啊，你若讲伫教育系统内底吼，咱坦白讲，教育系统内底咱即马对电子即个迄落教材。电子的资料来讲出来看来讲，其实拢有尽量咧用教育部的迄落网站，你会使入去抄找吼，伊的资料内底其实足侪拢有迄种的学习的。啊，你若讲是迄落教科书是出版商出的，出版商为着伊的教科书会当占较侪%度，其实伊拢会用拍足侪影片。用足侪种电子的即啥物件，老师咧教册拢无问题，因为咱一个教科书，咱讲伫教育系统内底，老师咧教的教科书，当然咱无一定100%满意，无毋对吼。啊，毋过咱像一个黑板，点一点，咱讲黑板清气先去，甲点一点伫遐尔。你讲你请问我黑板你有看到啥？看到迄点尔。黑板99点，你拢无看着，敢看到迄点尔。有咱啥人咱去欣赏着，数学的啥物件，无数学咱个改善，咱用即个角度啦吼。所以若要教册来讲，你比如讲你国校的，特别国校的，迄教科书出版商伊一定拢有电子的物件、影片哟，互老师看。老师有当时嘛是会用，上课嘛是加减会用，迄个啥用电子的物件互学生。即个部分其实会当讲，咱会当讲，讲会当做较好安尼，其实伊有咧做你放心。佮另外一个就是讲，你到底讲我要用一个罗马字定于一尊，这有伊的好处。读出来你袂定答，问题无共款的所在的人，伊的腔口是无共款的，伊会无共款，这你要去注意这个物件。咱知影讲，咱这民主的时代，就是咱上无爱看到的是大一统的迄种的思维嘛，吼。当然，咱若讲用汉字当咱读多咱有讲着，汉字一定是啥？有可能是音，伊安尼读迄个音，伊安尼读。咱讲你个 variation 到底是你是咧讲一个对物件，到底是对一个对？其实有可能是腔口无共款。咱用罗马字伊好处是啥物件？我今仔我是彭耀乾，我的腔口用罗马字写就是迄个音。问题是讲，你到时佮另外所在的人看迄音，你来读我，你会捌我的音，毋过可能因迄边在地迄个音毋是即个音。所以讲伊有各别有伊的好处歹处。无好处歹处，咱去思考就讲，后家人安怎处理？目前就是讲，咱教育部伊处理是用汉字为主嘛，咱嘛足清楚的嘛，对毋对？罗马字算附属，较基本的较附属嘛，吼。慢慢咱即马其实咱伫教育部内底，其实咱委员其实加减啦，吼，比如我啦，吼，甲迄个信涵老师，其实拢有咧提升因的啥罗马字的%度啦。毋过咱在座伫外围的，咱看袂着讲。加提升一个3%，你若看袂到啊，对毋对？你只要加提升一个讲罗马字的字数，加一个30-40%，你较看会到。讲有咧做。阮是用啥？你即马伫遐协调是几来委员伫遐，你来讲我，就甲讲，即字比如我会，你会。我会你会已经甲迄个教育部、文化部讲你后家写出来物件，会讲教科书，会讲啥文章内底，少数会讲外语反过来物件，你用罗马字，是讲下我下你下这物件吼，你会使用罗马字，人教育部已经开会了，因同意啊。你袂使讲我用我定就是啥，才20%拢用罗马字啊！你话是讲出来，你让人委员表决是甲你否决掉啊！所以咱知影讲，这机制是无共款的机制，其实有咧做啦，咱嘛要继续有咧做即个部分安尼吼。以上拄罗马字、台湾字甲电子册部分电子的迄个教学的迄个教材这3个部分我有做一个安尼回答，毋知迄个谢谢彭教授彭教授，你做受欢迎所以即马阁有5个人举手所以我即马阁有2个人来问问题，了后请你做伙回答米花
比花，我还有林阿狗，林阿狗伊讲的是讲伊即马伫现场咧教册第一线的吼，逐个程度拢无共，毋知要安怎教啦，嘿。简单讲，伊的问题是安尼嘿。比花老师，请你先问好无？好，我是美华，我是美华，龚老师你好，我是看囡仔的手行台语的路的家长啦。其实阮即马就是有400-500个家长吼，斗阵咧向即个各地方的即个教育局要求讲爱有，互阮一个台语学校安尼，吼，为6月开始，到即马当咧进行。毋过阮嘛是发现着讲，因为即个国家语言发展法，伊其实无强制讲，地方政府一定爱互咱一个本土语言的学校。所以比如讲，像阮去台北市教育局好啊，伊袂甲阮讲无爱做，但是伊嘛无要去做，就是伊会甲阮讲，你爱找着有意愿的校长啦。有意愿的老师啦，甚至有诶，像新北市伊会讲，有诶家长会反对啦。毋过伊无看到阮，其实有几百个家长，阮拢做想要有一间台语学校。你无台语学校，你嘛爱互阮一个台语班嘛。讲到台语班，伊就讲即马上台编班无法度。所以因为阮嘛是何信涵老师迄边嘛，斗相共做侪啦。彭老师这边，我是想要甲你请教讲，针对这个，阮去要求台语班还是台语学校，老师这边毋知有啥物建议会当互阮无？另外就是讲，像这种无，老师头拄仔讲无，即马是民主时代嘛，无强制性嘛。毋过当阮去要求政府的时阵，伊阁甲阮提出爱有老师还是校长还是。甚至教育局伊本身嘛有爱有即个意愿的问题，所以阮是感觉讲，敢若无遐尼简单啊。敢是台语校，敢是真正无可能讲4-5年内，之内有会当看到的。因为阮咧要求，阮囡仔嘛是，过几年就可能就要国中啊，啥呐。所以其实嘛是真急所以我想要听老师这边的意见安尼。你嘛搞，你要亲自讲一下无？阿狗。本教授，大家好，我是阿狗。今年我就开始入去体制内底教囡仔，拄好就是为国小1年到6年，国中7年阁有高中1年都转报啊。嘿，我看迄个教材是，袂，说是有感受到大家用心啦，所以就看教材嘛是编排甲足用心的，伊伫。国中甲高中的上后壁附录的部分有专罗的课文，所以这大家会使来运用。我是第一节课都会互囡仔去现，我已经有上过课的，我都会甲因讲，有罗马字会当表达，特别甲因强调是字，嘿，即摆的问题我想讲，较大的问题是因为囡仔的程度争差介大。特别高中，尤其是今年高中1年因为因进前高中无上着课，所以一个就跳到文章的去欣赏要分析要解读这可能我就想讲安怎去讲头食步嘛，还是讲安怎伫即马即个状况遐无遐经济无遐好势的状况之下，会使教学生来做这。高中的文章的欣赏，这方面的是要安怎来甲因带，安尼会较好势。好，谢谢。OK， 好，总共有三位咱的友志嘛，好，我拄上紧的先回答较个拄上第一个迄个问的安尼迄个。变后壁面安尼啦好，咱头拄讲到讲迄个咱阿狗老师嘛OK， 有高中、小学、高中、国中拢有教啦OK， 所以迄个啥，你看冷血看过去迄种的啥阶段足大这等于你拄第一阶段、第二、第三到第四、第五阶段，你全部拢有啦，准备起来较困难啦好，无毋对，咱这困难就是讲咱慢慢
慢慢来去解决，那么爱去啥去面对这个困难。啊，毋过这个困难，你头拄讲的困难吼，当然咱是你因为你个别第一线，你感受足深的啦吼，因为你嘛随时啊解决问题，这个解决无法度随时解决。你讲今仔讲你的一班内底，伊的程度差啊济，伊的程度差济是过去10几年来伊的啥母语教育的素养就是无共款啦，无共款，你无可能讲好安尼，我是毋是2礼拜后因会变合作啊，拢共款啦，我要教合作轻松，咱嘛知影是无可能，因为是咱面对的是啥？面对的是全国的物件啦，所以这讲种辛苦你啦，不过就是讲，咱想讲编教材内底国中。小学、国中、高中，因为咧课纲内底，你知影12年课纲内底，不管台语、客语、原住民语拢共款。你拄语言的学习、语言的教育内底，一定伊的程度照语言的学习，除了语言学习的迄种心理学，你教育的心理学、生理学以外，你也有渐进一步一步进。你无可能讲因为咱目前咱所看到的国中高中即种的程度无照嘛，对毋对？无照咱是毋是讲咱得爱课本编较浅诶？若安尼对整个像英语、华语、法语共款，伊诶课本你到国中你到高中你编你袂使编讲咱像讲你国小咧拿车本机、白灵丝车本机，你到国中甲编白灵丝车本机，到高中甲白灵丝车本机，无可能是安尼嘛？咱学习一定是有诶进程伫迄个课纲内底，伊内底嘛是有安尼。当然咱即摆看到诶你到国中高中，像恁咧教内底肯定有受着讲，爱文章，因为课本爱有文章。你文章一定是文字化。你文字化当然，阮咧修课纲，阮有要求讲，你课纲内底你写散文、小说，甚至论文式嘅文章，你拢爱有，拢爱有。所以你变讲，你袂使你讲我较爱教散文，因为较会当讲道理，讲较所以你。全部课文拢编散文、散文的课，你是无可能的代志。因为阮有要求，你迄种文章的文类，你爱有足侪文类拢爱有，互囡仔有学习的一个经验。所以你诗爱有，你散文爱有，你小说当然较长，无小说你较长，你是要用节录的，你要用节录落来，你甚至含迄种的其他论文式的物件，你嘛是会使有。毋过你国小、高中一定是无共的分别，这嘛是足大的一个迄落你要做一个学问啦，这学问，所以变讲是安讲，你看你也去课纲，你去对面国教院，你家己download落来，伊拢会当去家己去看，会当download落来，你看看无几页想得爱用侪当。你那20、30个、30、40个委员，你拢去咧开讲呢，拢去拢也无咧做代志，无迄几页呢，用侪当开侪钱。一届去，你看一届去都偌侪钱啊！有出席费、交通费，为咱高雄、为咱台南、为咱台中去所以我互大家做一个理解啦，就讲文章的欣赏，到尾讲就是讲另外就是补救的教学。咱后壁要做一个处理啦，当然即是安讲，到尾我佮加一部分的咱的优势是讲到时爱佮讲下用笔教育部，你爱去培养正式的母语师资的原因啦，因为咱到尾就是需要有合格的师资，慢慢进展。除咱志愿老师，这一定爱，咱无轻视迄个这师资，毋过到尾咱就是有，咱有正规军咱袂使用永远拢游击队啦。咱也有啥有迄个正班的军队，慢慢拢爱有了。原因就是咱遮会头拄讲到遮个问题，遮个问题教学生的程度的问题，咱慢慢就是爱透过这去克服啦，一步种去克服。咱有合格的老师，伊较知影讲学生囡仔后家我要来做补救，伊差遐济啊！我是毋是其他的时间，我爱安怎家己补救，还是讲我去找啥物资料，互伊伫厝里家己去自我学习，慢慢伊的啥程度进展甲其他的同学共款，这种咱爱去做一个处理啊！佮另外讲牵手咱做伙学台语的家庭啦，即我想，即咱足济我想你嘛是足为难的嘛，足辛苦的我伫遐嘛甲恁致敬啦，甲恁表示敬意。你伫正式的小学、国中、高中，一般的学科内底，一般的学区内底你要叫人一间校用，咱嘛是有，毋过足困难的。咱若足理解，所以即摆咱改套的一种方式，就是即摆吹啥，吹双语教育。毋过双语教育其实嘛去牵涉着啥？教育局牵涉着校长，牵涉着主任。
吼，双语教育就是讲啥物？即摆咱双语教育开啊侪钱，其实咱一般大多数的人认为是华语教英语嘛。毋过阮即摆是咧反转哦，反转到尾教育部有同意啊，讲你若有法度去解说，你愿意做，你师资愿意做，你会使用啥华语英语甲台语嘛会使去。所以阮即摆开始咧训练老师，其实你要教就是用台语对应英语的双语教育。好，啊，毋过这嘛一步一步来爱做，因为大家足少人安尼。啊，我要讲的一条，恁遮的即个团体他去处理的，啥物处理？一般的各中高中有困难，咱坦白讲，因为你佫牵涉迄个社区的家长上，因无同意。啊，不你啊，就是实验学校。实验学校就讲，咱即摆弄迄个小组化、少子化。所以足侪学校已经拢经营袂落去啊，经营袂落去，你我都去找着一个校长，伊愿意。伊正式的有资格的校长，伊讲啊，伊愿意来做一间校的校长，找老师伊愿意来遮教，吼，啊来教了后，透过即个校已经要倒啊，即间校已经要收起啊，好，啊参啥物件，参教育部讲，讲阮即间校，阮即间校就是你教育部要收起啊，你教育局要收起啊嘛，对毋对？啊，我要成立一个实验学校，啊，阮有老师要来教。啊！你囡仔当然囡仔有人现在这个爱搬山过岭啦吼，无法度，就到较远度的迄间校，大家拢送去遐读，就咱较辛苦啦。哦，咱要做一个革命者，做一个弱势者，咱有来说，咱就是即过程当中，咱就较辛苦，这是迄落个。所以即摆会当处理，种就是用啥？老师学校的老师，伊愿意用双语教育，用台英的双语教育，毋是华英的双语教学，即种物件课程免咱上无。哦，也是讲伊咧上课，当然我咧上数学，也是我咧上自然、上化学、上物理。我上课当中无要紧，伊要用华语上一半华语一半台语，还是60%的华语、40%的台语来上，伊要安尼即种是种咱会当寻求的一种方式。咱要即摆要求学校100%、90%，互咱用台语客语上课，咱就知影讲这。哦，阻力非常的大，吼，非常的大，吼，咱会当做思考啦，吼，咱是毋是讲向实验校这个角度去做处理啦，吼，啊，毋过实验校你要找着这个校长，啊，找着这个老师哦，其实有一定的难度啦，因为有人无爱做这个牺牲啦，吼，啊，毋过咱嘛会当继续向前行啦，吼，佮另外一个就是讲，咱迄个高中内底吼，咱的程度差足济，课文嘛差足济，吼，咱这第一个问啊去。第一个问题嘛，讲了少啦，吼，哦，这物件就是讲，咱慢慢也是讲看有问题，咱组织啊，到时吼，到时咱讲提出来，佮做讨论，一档修订一部分，一档修正一部分，安尼修，就是讲现象就咱头拄贵咱这有讲嘛，当时国民党来到台湾，迄阵伊要推行华语国语迄阵，嘛是共款啊。咱即摆你即摆有想到无？国中甲高中。因即摆开始上课，9月初开始上课，以前咧上调老师课本来啊，课本教科书有啊，啊我毋知影这课文免上惊上毋对去，我调老师来训练的，吼，我即礼拜、这2礼拜，吼，我来共款教你的进度，你那准备要教第一课啊，好来调你来老师来上第一课，好，到3礼拜、4礼拜了，你要上第2课啊，哦，我进前1礼拜、进前2礼拜，我调你来老师，甲恁老师上第2课。即摆嘛不得不就是啊，这咱足无愿意看到即种的情形。毋过即种就是打开始的会乱象一定是有，啊，即个乱象，咱永远有种乱象，毋过咱嘛是有即个热情，要甲伊慢慢啊甲伊改变较好诶。咱就是讲有问题，咱想办法要安怎去解决。吼，咱上个当然咱有一步，咱会提出来表示咱有咧思考啦，是吼要改进啊，是非常有一部分若是讲。啊，无事情就是骂，无事情骂，啊骂了伊无代志，伊完成伊个代志啊。哦，咱上好，咱是逐个讲，有问题，咱想办法要安怎克服。有问题，咱逐个出力，逐个加脑接，咱要来出力，解决就好势。我想这较是咱是正面的一种的处理的方式安尼啦，吼。OK， 好，歹势。好，咱即马有一个。起码吼，伊是一个资深教20档的台语老师吼，伊有留话互阿狗，你会当阿狗，请你家己入去看，要安怎去教即种问题吼，啊请你家己入去看，安尼较紧吼，因为今仔日彭教授伊的讲题吼，大家拢足关心的，啊，所以问题足济吼，咱抑阁有单位。咱即摆阁有3个问题吼，咱互因3个人拢问了，啊，请彭老师做伙回答，安尼敢好？好，OK。因为咱即摆有3个问题吼，问了吼，咱吼时间
就搁册起来吼，好，你就先迄个册卡。如果你若是搁有兴趣，彭老师若有兴趣要搁留落来，咱则搁继续留落开讲，安尼好无？安尼若是讲为人要休息的人，就会当休息，安尼较袂耽对着别人的宝贵的时间，安尼。三位问题你互伊先问。第一位是地龙公先生。我想要借这个机会，甲大家佮提醒一下啦，吼，咱过去有讲过，就是讲咱遮拢有录影，吼，包括你伫即个 chat room 遮所表示的嘛，拢有记录，吼，所以若是讲咱的即个 policy，吼，咱的原则就是讲，遮原则上是拢公开啦，吼，所以假使你若是无同意讲你的发言，吼，互人公开，吼，请你马上写档 chat 遮，吼，无。遮的资讯就是拢公开的吼，咱一向拢是安尼，所以今仔日总讲有新入来的朋友吼，所以我伫遮佮甲大家即个补充说明一下吼。另外我有一个问题，想讲要请教即个彭教授啦吼，拄则有一位即个金华美华美华女士吼。伊讲有400几个家长去离迄个国地教育局吼，去甲因申请吼，改成嘛拢无啥效的款吼。假使若有40万个人去，安尼结果敢会无共啦吼。你拄则嘛有讲，咱 Facebook 伫即搭拢袂输诚济5万个吼，若假使500万个人在用的时，迄效果就会无共款啦吼。所以我伫遮咧含大家咧安尼交往的中间吼，拢是通过即个社交媒体吼，社交媒体即马不止遮济啦吼，念伊是 Facebook， 念是Google， 足济，所以我敢会当请教即个彭教授讲，要用什么款的方法吼，来建立咱台语优质推动者、运动者的平台。上有效安尼啦，嘿。那么，两个问题做伙问了，哈，请彭教授做伙回答好无？TED。多谢主持人，咱多谢咱姚乾教授吼，去到世界用台语交咱交流，交国际人士交流，变国际化啦吼。我有得到一个消息，咱欧洲一个大学吼，和咱外交部即嘛有合作，当咧。举办咱台语现代诗要甲翻做英文的一个世界的比赛啦吼我迄个网站有铺伫咱的 chat room 内底大家若有兴趣应该我看诚侪先摆高人遮吼老师拄出版的迄个金色的专门课也有翻做有3种语言嘛，其中包括英文嘛吼我是英文破啊啦吼台语诗当咧学啦吼。毋过我英语诗是青面牛，我要请教咱教授吼。我若是讲要来甲斗留咧一个，你2句话甲教好会晓变做台语的翻译专家，敢袂使？若无吼，看彭教授你有咧开台语班无？我要来跟你学啦，敢有？以上吼，多谢。你就是蔡先生是无？因为我看是 TED， 但是是你咧问题。是搁有一个 TED。咱遮有介侪人会晓教台语呢，应该落完甲彭教授来教。搁有一位吕伟志，你敢是有哪问题？我有一寡问题要问教授，就是你教授的专长是伫咧诗的方面嘛？因为我知影就是即摆的文学的入选的迄个状况，就是华语的拢真侪，就是即摆台语的有啦，台语的有一个吴先生，又有伊的国外的人有入去，伊的小说有入去迄个，我袂记得是应该是讲有举办一个活动，叫做你上有影响力的作家顶面。我是想讲，参像即种诗，因为阮知影诗是比小说搁较
应该是讲国较亲、国较有艺术血统的一个文学的媒介。我是想讲，若是亲像老师伫咧用诗的时阵，要安怎互遮个，比如讲，若是高中生要介绍你的诗，是伫咧你感觉啊，因为我一直感觉有一个问题，就是台湾一直甲台语互当做是语言伫咧教，其实会使看领域去教一个物件，比如讲，你的诗就会使伫地理课伫咧教，伫咧真济所在拢会使教，因为我正常有听过油翠小女士伊伫咧讲，其实文学的影响力是上大的，所以我感觉我台语是毋是爱，若是台语老师爱有，比如讲对台语有心，无得靠伊台语无遐好，抑毋过伊愿意提供一寡台语的甲台语相关的所在，比如讲伊的地理课、伊的数学课，还是伫咧其他的课顶悬有提供一寡甲台语相关的台湾文化相关的所在。我认为安尼才较有效啦，所以毋知影本，OK，科好，多谢，多谢。安尼我请彭教授来回答，我想伊知影你的意思，嘿。OK， 好来，咱先拄第三个吼，上尾开始做一个基本的分享啦吼，咱来做一个讨论。哦，无毋对啦，即摆咱其实咱一个语言的建构，咱上开始咱嘛拢先按语言开始啦吼。咱知讲文学是一个语言的更加关键的一个结晶啦吼。啊，结晶对大多数的人拢先会晓讲台语，也讲一般的台语先会晓了，啊，去到一个坎站，去进展到一个更加关键，较有可能该去读文学啦吼。这是所有的语言，所有的文学，不管对这种语种拢共款的情形啦吼。啊，即摆咱的老师，不管是小学的老师，还是即摆国中甲高中的老师，大多数的人其实伊就是讲，我会晓台语，我先讲的是讲台语，我学的是学台语，所以因先入门的是台语先入门。所以有人说你到国中甲高中，你要教文学，就变成有第一，你老师本身就拄着困难啊；，佮第二就是学生要吸收也拄着困难啊，因为这是较侵占的一个物件。不过咱这个发展一定爱有，所以变讲咱即摆一个方式讲，你老师要安怎做一个你家己自我的充实。咱充实做侪物件，你其实咱网页、网络顶面，咱拢会当去抄找着遮的资料，咱慢慢来去进展。因为迄阵开始阵我咧课讲这件事情，我中调一面，所以我着爱拢一直强调，讲咱袂使甲咱的母语吼。台语可以原住民语吼，变伤过综艺化，伤过弱智化啦。因为咱有人写来讲，咱早期有人想讲，你上台语就爱有趣味啊，有趣味，所以早期有人啥？早期真正即马是无啊。早期有人咧国小的课本读1年啊，到国校1年啊，到国校6年啊，伊的课本是每一课拢是歌，所以囡仔逐工去上课拢咧唱歌，唱歌，这毋是咧教语言啊，对毋对？因为咱唱歌了，按你语言运用啊，伊出来伊袂当，咱唱歌的物件，足侪拢有押韵，足侪拢是文词的物件，足侪拢是啥？是迄落生活上无咧用的物件。毋过你对初阶的人，国民教育内底，你即个物件爱互咱会当讲，会当运用，你较有法度互咱语言当进展。好，你进展到国校1年啊，到6年啊，已经经过6当所以讲每一个礼拜间一节课尔啊，无济。毋过你到国中安那，你到国中伊爱阅读，伊也有法度有能力去阅读物件。就是讲，你国校内底就是听到讲，这是伊的比例占较悬。你到国中迄阵听讲读写，伊的比例是听讲一部分，读写一部分是差不多50-50。毋记了高中是安怎？到高中个颠倒转过来后，变讲你阅读要书写，可能要占70%，你听讲变成30%，这是一个语言教学的一个进展，甲学习的一个进展啦，吼。所以变讲，咱是安讲读到个转来考到转来讲，是安讲咱爱培养着正式的，慢慢有正式正规的啥的老师的原因，有国小的老师、国中的老师、高中的老师，原因就是安尼，你慢慢这个老师你有能力。无像即马，咱即马讲一个较歹听，讲咱即马就是
这吹动，咱有心的，有一个心的，咱就来就好啊。咱到尾也毋是安尼，所以到尾你较读高中到国中的老师，伊必须要慢慢去培养自我进修，培养甲伊有法度去解说着一篇文章内底的思想是啥物件，伊的哲学是啥物件。即个文章伊是安怎写出来？伊的修辞、伊的技巧、伊的结构，是安即篇文章，即篇文章共款拢写无清，是安即篇的文章会写的无清较好，迄篇写的无清就是较无好。你即个老师，你有种基本的欣赏的能力，你较好度去教学生。毋过即摆咱的要求，咱无法度讲，伊即摆出现啊，打9月开始啊，所以咱有问题出现啊，所以咱后个月咱就解决即个问题。这可能永远拢无法度解决，只讲程度上会愈来愈好，愈来愈好安尼尔吼。讲即甲大家做一个迄落分享啦吼。好，差不多第2位吼，咱讲迄落欧洲，其实欧洲美国早期嘛是有无共款的大学拢有开台语课，欧洲嘛是有吼。即咱拢真乐观其成啦吼。当然咱嘛无济嘛吼，甚至讲你鼓舞着翻译的文章的翻译要出版，当然即嘛拢足少，毋过咱嘛拢足欢喜，讲有一个开始吼，开始。好，你若讲要翻译，你讲一个翻译的物件吼，咱当然咱无法度讲是啥物人讲，我用3句话、5句话，我来教一你，就要翻译2种的语言，那就无可能。学一种语言就非常的困难啦吼。不过就是讲，咱翻译当中任何的翻译，讲你第一是按语言，你本身你爱基本的认识，你也有，你专长你也有，你靠到2种的语言，你靠到做互相的一个翻译啦吼。翻译当然这是一个基本，你翻译的人的功力，翻译人的能力，这是一部分。佮另外一个出版品的部分，你出版了啥物人要甲你出版无？你若出版了后，你要行销，你啥物人要甲你行销？这是拢是大的问题啦吼。不过就讲，你若讲，透过翻译讲，你要捌台语，台语要捌，台语像咱遮足侪人拢有咧教台语嘛吼。但无一定讲干我教，毋是我上教吼。我嘛逐个人，你在座嘛足侪人比我较教，而且每一个人伊要做的工课拢有限呐。有人先来讲啥物人要做啥物人要做啥，啥物做啥物件有个人诶，对我较了解就边仔就甲我讲，你本教授一个人做过来10万人诶工课，请问其他人拢免做所以变讲逐个人拢爱做伙来就讲你学习台语，其实咱遮足侪团体，咱台湾通信社嘛是有人咧教台语啊，是不是？迄个电子的媒材、网络顶面拢有人咧教台语，所以这拢无问题啦这无问题。就是讲你台语学习当中教材也是有人咧卖教材，这拢无问题。有问题读了后，咱要请教人，咱透过网络，透过咱互相的迄种的啥物件，譬如讲透过 Facebook、透过 Twitter 等等咱迄种当互相联系，这无问题。即讲咱有心无心。有心无心，咱若有心，咱就有法度成功啦咱若讲要3、5工，有法度讲就会当有一个成就。我想这落有困难啦。我本身就对我来讲，我莫讲对别人有困难，对我来讲足大的困难啦。我学即种物件，我学过来10档啦。我讲家己想，即我家己迄智慧无悬，所以我做认真的我逐项做人就讲做认真的。咱会看讲，你本教授本也去定来见面，拢惊咧笑眯眯你那逐项拢足轻松的伊拢毋知影我聊到伊，迄心力下偌济，咱拢无看着安尼啦OK，甲逐个互相鼓励鼓舞啦你梁光兄伊讲着讲啥？讲是毋是一个平台我想这拍咱集思广益啦我嘛无法度讲一个啥物平台，就在一兵一中咱从此过着幸福快乐日子我想嘛无可能啦毋过这平台来讲，就是讲咱有一个平台。咱有各种的思考，甲各种的立场毋过我会感觉讲，咱这立场开始，咱的一个民主的时代已经到啊虽然讲咱台湾的民主毋是咱感觉完美的啦，嘛无可能完美的民主。问题咱开始有一个心性，甲一个角度的一个思考，就是讲，咱有法度用一个平台，放向感觉讲，我是干那推广某一种，比如我干那推广汉字，讲我推广罗马字的某一种罗马字。互逐个人拢愿意入来参加，咱的阵容较会较大。较大讲，我入来写，你要用全汉字，我嘛欢迎，因为咱拢要推广台语。你用汉语来写，我嘛是足欢迎。你要用教语写，我也欢迎；你要用现代文书，我也足欢迎。毋过咱就是讲欢迎的角度内底，咱毋通讲你安尼是毋是用这个物件？你是毋是咱改做啥物件？你毋是咱毋过用迄个文体我会感觉讲安尼会造成一种的啥物件？即种讲咱内部家己咧啥，家己互相伫啥伫扭后骹啦。这是我
足深的一个迄落看，所以我饭要行，我饭到收，我若咧讲，我无咧去讲咧争少物件，我就讲你要写，像我学生共款，我学生咧交作业啊，因为我逐礼拜拢叫我学生交作业啊，因为我拢上文学史、上现代史、上小说啊，拢我咧上啊，逐礼拜嘛，拢爱读我读报告啊，我讲你要用汉字写，实在哩。你要用汉字写嘛，拢袂要紧，我拢甲伊分数甲伊拍，我袂甲你扣分。你要用全字写，我嘛袂甲你扣分数，我拢甲你看。这物件来讲，咱目前来讲，甲伊扭入来啥物件？扭入来变咱的优质，扭入来变咱的大家庭内底，互咱的家庭重大就对啦，变个家庭种大家庭。你伊家己会调整哦，家己调整会去找讲伊较熟悉的人，伊的啥，交伊的个性趣味较趣味的人，伊开始慢慢就会啥，咱讲就会归队啦，归到什么队啦，咱安尼就讲爱咱好朋友，永远拢好朋友，因为咱就是咱的敌人伫头前，咱的敌人是咱的大头前，咱的敌人是讲一个较无像讲类似用引号的通牌，咱的敌人是对咱的武器。有轻视，对咱无去压制，咱是咱家己的人，其实拢是咱家己的人我想这是咱用这个角度来做一个处理，是毋是讲后届咱有一个平台，这个平台之外，咱拢欢迎各种的迄落。当然咱主要咱要过路的就是过路人讲伊是毋是要来遮啥？要来遮捣蛋的啦？伊是毋是要来遮乱的啦？咱是爱过路即种的人，讲伊的心理伊的心态。是啥？道德上是有问题，我想咱品行是有问题，我想咱过路的是这种人。伊也讲要做台语，要学台语的，台语文学的，台语的哲学的，台语的有关的什么物件，我相信咱拢有一个平台来用这个物件，互大家人拢入来像讲我来遮拢是厝啦，遮嘛是我的厝啦。你莫讲感觉讲我来遮是。去用摆贴的，去用啥物件？我相信当然这是个理想啦，要做安尼有那是足困难的啦不过咱会当去思考是毋是有即种的角度，互咱暂时就是暂时甲咱无共的部分咱先甲暂时甲放下，还是讲放下较济咱共同的部分，咱共同来鼓舞迄咱共同的部分安尼。我相信，因为30-40当然咱袂讲，咱进店咱。在座的前辈遐济我嘛爱感谢恁啦都感谢恁安怎做遮济当然都到这几冬到这我饭要客嘛算真幸运，安怎幸运？后前做遐济冬有迄个基础，有迄个基础到尾都国家语言发展法我来负责国家语言发展法是我负责的，到尾含迄种师资培育内底是我主要去弄迄个啥物件，当然其他有志毋是干我尔啦有志去弄到尾正式讲，我师资培育互我去改，我修法，我修法，所以到尾教无修法，所以到尾即个物件到即摆咱看讲，佫无够，无够，毋过总是30几冬来的一个里程碑，咱不变。咱讲咱是不满足啦，无满足啦，毋过咱至少咱感觉咱嘛爱看着咱有贡献，咱有成就，咱较会有即个信心，搁行落去嘛。咱袂使永远拢看着讲无够，永远安怎啥，咱就有个人就啥入来了，看无希望，就搁走去啊。咱嘛讲咱有成就的，咱嘛爱宣传互大家知影讲咱这几冬来以前咱感觉讲正式的教育系统爱有代理至早咱有安尼讲嘛，对毋对？30几冬前、20几冬前，好，咱即摆正式的国校、高中拢有啊，有必修啊，有啊，这嘛是30几冬的里程碑啦，所以变讲这是咱一个迄落互相鼓舞我想到即摆是民主时代去进展到另外一个时代我相信咱用这个思维，无定咱会个壮大啦，会较大咱变讲咱是一个大家庭。当然意见无共是加减有啦，因为到即摆为止，当然咱讲话佫要坚持写汉字的嘛，佫有啊。汉字内底嘛毋是干一派尔，对毋对？佫来罗马字，有人坚持罗马字嘛毋是一派尔，咱嘛做清楚的啊。毋过遮拢是咱的朋友啊，咱过去当中是有无共款的罗马字互相相结啦。结果话咱则是本地朋友变毋是朋友啦，变啊足可惜的，因为本地拢是咱的人啊。对毋对？拢咱的人啊，叫变讲无咧来往啊，这嘛毋是咱愿意看到的我想这以上我提供这样的意见，甲大家做一个分享啦无一定是正确的啦嘛无一定是一定对的不过总是一个心，就咱的台语文会愈来愈好
咱发展吼会愈来愈迄落定金，会愈来愈舒适安尼啦哈。好，好，咱今仔日的时间已经嘛12点外，咱超过咱的时间，咱是毋是请梁光兄先甲咱做一个介绍？啊，若是佫有要佫来咧继续探讨即种的足实际的问题吼，咱会当佫开放一淡仔时间嘿。真多谢叶乾教授啊，今仔日来到咱的中间吼。啊，我感觉讲吼，你的信息内面吼，啊，足阵啊乐观啦吼。啊，迄个虽讲讲你嘛有讲着讲，咱台湾即摆拄着诚济的困境吼。啊，你会当安尼保持诚安尼乐观吼。啊，即种的正面的即种的情绪啦吼。啊，我感觉讲安尼。互人佫得到较侪诶鼓励啦吼，啊，希望以后你佫有机会来啦吼。啊，总是有一点我可能这嘛毋是讨论啦吼，我甲它算做讲下起我个人诶意见啦吼。啊，有关即摆诶白话字吼，足侪人拢甲伊当做拼音啦，其实白话字毋是拼音啦，伊是自早以来百几冬来就有诶一个文字系统啦吼。啊，你讲罗马字有几套？罗马字你若讲1960年代国民党无头1960年代以前，迄敢若一套啊。啊，迄就是到尾啊来，因为即个伫迄个戒严法的中间吼，啊，逐个变做讲互相的资讯无流通，啊，佮对家己的即个母语足有热情，啊，因想讲啊，毋知要用啥物款方法来写台文。吼啊，所以包括文学家、语言学家，拢嘛撞落去创造文字，吼啊，所以即摆创造文字的即个对即个咱的母语有敌意的统治政权，伊对愈无人咧用的文字系统，愈甲你破，啊，颠倒再来就有咧用的文字系统，愈甲你打压，吼啊，所以我是感觉讲。若是安尼来看，英文嘛是足侪无共款的腔口啊，啊，逐个嘛是拼读英文啊，啊，伊嘛是照家己的腔口在念啊，哦啊，所以伫即个中间，咱就是有一个有需要注音啊，拼音系统啊，所以若是安尼起来，即摆中华民国所制定的即个台湾闽南语拼音系统，伊就是定位伫拼音吼，啊，白话字。就是文字，所以咱写白话字要有一定的写法，啊，一定的规矩，啊，这拢已经是若有去好啊去研究的人，吼，就知影讲伊这有是一个正一定的规矩，袂使滥散写。啊，你若是滥散写，就是来当做拼音咧处理。啊，中华民国即套台湾闽南语拼音，啊，会当来注汉字，同时阵嘛会当来注即个。咱传统的白话字，吼，安尼就无啥物款争，无啥物款争啊嘛，吼，我是，这是我一个个人的看法，吼，啊，互大家参考，吼，好啊，多谢今仔日到遮，好，多谢姚乾教授，希望以后咱伫台湾也是伫美国，咱有机会搁安尼会当来见面，哈，多谢。真好，多谢。我想咱应该明年搁请彭教授过来甲咱演讲一场，因为伊今仔日这人吼，业余还阁诚济，而且彭教授的学问嘛不止安尼尔吼。若是会使，咱明年则过来邀请伊一遍哈。啊，梁光兄，你有要先小解你迄个后礼拜的节目无？咱先甲结束了后，则搁继续看要开讲的人继续开讲。后礼拜节目真精彩吼，所以是，我来写吼。后礼拜是咧讲迄个伫德国去台湾厝啦吼，啊，即个节目是由即个瑞士吼老台语的即个阿关吼来甲咱提供的吼，啊，所以伊基本上伊迄个后礼拜吼，伊会来做为咱主持即个节目吼。啊，台湾学生伫德国起厝吼，啊，因得到迄个世界的冠军啦吼。
迄是迄个阳明交通大学土木工程系的即个伊遐一群学生去，拢总改成20几个人去的吼。啊，要得到迄个奖无简单吼。啊，拄啊好，因为德国咧比赛的时阵，迄个阿关有去遐甲因看吼。问看讲因会晓讲台语袂？结局因拢会晓讲台语吼。介成讲因即间厝的即个模型即摆是收伫迄个台积电的博物馆内底所以应该是会诚趣味搁落去，咱有要讲即个做台语新住民的好处边含即个标台语地图即两项主题应该会诚趣味。咱会请即个即个香港的新住民迄个何婷含即个拄则今仔日有来参加即个林阿高遮来做伙来做舞台人搁刷落去是迄个画拍的即个前会长高玲蓉这是由秀曼来筹备好，安尼我就先介绍到遮。好，若是有要落线的人，会当先落线落去休困。若是搁有想要开讲搁有想问题要请教教授的也是万一检查讲教授嘛无迄个时间嘛忝咱遮着算自由开讲的时间秀曼姊伊会互咱搁淡薄仔时间搁开放一下，咱的节目已经到遮为止但是咱会当搁针对这问题继续落去探讨，搁淡薄仔时间无要紧我有啥问题无嘛？再搁讲啦OK， 咱要落线，咱就落线咧，无问题啦咱自由咱即摆开始就是讲无毋对，咱足侪人会感觉都有淡仔会失望失望啥物件？讲咱教育部内底目前伊教育部有整合伊教育部迄套嘛伊家己迄套迄套当然咱教育部内底的人一部分人甲当作是拼音咱感觉讲有类似，也感觉讲失望啦其实慢慢伊有咧改伊有咧改的原因，啥物原因？就是讲，咱即马是民主的时代了，咱一步一步，咱拢爱经过协商嘛民主的机制就是协商的机制啦机制了，其实就是讲较多有甲大家报告报告过讲，其实这慢慢你教育部内底伊画的机制，画的迄落文字，比讲你迄落迄种啥，每一档全国语文竞赛内底即阮拢伫开会当中拢有建议过伊少数以早就是讲，咱即马看着拢是全部汉字嘛。毋过伊即马开始慢慢了，内底有几趴差不多迄落其中有差不多，即马目前其中有差10几字10几字当然量无济，% 度无济毋过开始已经同意因为咧开会到尾拢爱开会同意，毋是讲咱即马讲了就会当随改过来同意了开始拢一部分内底伊会当用迄落罗马字落去你既然讲一篇文章内底伊有汉字甲罗马字，都慢慢地会当去无形当中去影响到教育部下手管的人甚至讲开会委员，委员其实大多数拢教授较济啦伊无一定做台语的啦伊可能是关心着本土文化、本土的历史、本土的地理、本土的生态、甲本土的艺术，这拢是可能的一个咱教育部内底的迄落委员慢慢因就是讲，咱透过这有几趴10几字，比如我会你会什么会迄字还佫有其他少数的慢慢较常用的咱拢会当接受的这个部分慢慢因其实开始拢会当汉落做安尼接受你汉落咱按做这逻辑，你会当思考讲，既然是汉落一篇文章内底有汉字甲罗马字迄罗马字当然就到尾就变淡因的影响。因的心内慢慢的影响这就是啥物件？这就是字当然咱伫教会罗马字内底白话字咱足清楚的嘛，白话字百几档的历史以来，咱等于拢总是一开始就当做文字咧使用，毋是当做拼音咧使用嘛，这咱拢非常的理解啦。问题是讲，咱即马开始要哪做一个处理，慢慢去用无形当中，咱用一个较歹听的啦用一个较负面的词啥，要 brainwash 甲洗脑过去。你无形当中也可以甲洗脑了，伊通接受安尼对，伊到时就是讲，咱提出来了。伊袂甲咱反对
吼，啊，当然咱有阵时会当讲较咸，看啥物机会咱讲较咸的无要紧。啊，有人啥物时阵咱无必要讲较咸，吼，啊，就是讲咱就有智慧安尼推敲，吼，所以即个物件到尾啊，就是迄个。咱应该是会愈来愈好啦，所以讲有阵时嘛会感觉讲足失望的吼，做啊一个抗战了吼，啊身体迄阵个足忝的了，感觉啊拼啊过来10冬，啊头话人佫是头壳较硬吼，拢改袂过来。咱有阵时心内嘛是会足失了啥，感觉足忝的吼，感觉足忝。问题咱就是讲莫失志，永远拢有即个机会，一点一滴吼，咱像草啊咧发共款，你草啊嘛毋是。这发嘛，毋是讲一个就甲你包起来，大手甲你包起来，伊就是一直发，吼。啊，你无注意的时阵，这草就拢甲你淹没起来。咱就爱有即种的，可能无定爱用像伫民主的时代，咱本来咱想法本来慢慢就是爱咱有即种的意志，甲即种的坚持，甲即种的坚定，吼。啊，咱靠时啊，慢慢咱就是会当啥，会当甲咱的迄个哦，把台语当作是台湾即个土地上大的。一个啥上大一个教育的语言，上大一个生活语言，上大一个反对甲官方的语言，咱嘛毋茫讲到尾是到即个地步。啊，咱即摆咱来讲一个诉求，讲要甲华语讲赶出去，华语拢茫上。我想这是无啥实际的一个想法啦。咱毋茫的是，咱无啥实际。讲啊，你即摆就是甲华语一礼拜4、5节、3、4节课，啊，咱即摆就是华语甲摕掉，甲用台语啊、客语来去代替。我想即个目前即咱会拄着足大的阻力，啥阻力？阻力毋是讲时间遐甲国文华语的人咧甲咱反对，你含足济，咱是交咱共款，咱是有台独意识的，有见过台湾国的未来这种的主体性的意识的人，因有哪共款，但即个时期，因哪会徛出来甲咱反对，吼，徛出来反对，所以咱来去思考着目前即种情形，咱要安怎行？咱每一步要行的拢是险路啦，每一步要行的拢是艰难的路，啊，毋过咱一定爱行落去，一定要去继续落去。我甲彭教授，我会当请教你哈，你讲，你即个台语即个教育部的内面哈。你做决策的人有科技背景的，有迄个电子计算背景的专长的人，敢有？你即摆若讲，你看啥物展示？譬如讲，你讲闽南语迄个所谓的台湾闽南语的书店，迄书店目前无，主要拢是迄个语言学家甲迄个甲因遐做语言学、文字学的遐人较济。呀，因为我是感觉讲，即摆要推广台语吼。爱少用即个科技啦，啊，因为咱即个民主时代哈，咱的决策爱是迄个bottom up 哈，但是 up down 哈，所以过去咱要修一寡即个文本哈，会有困难，但是毋过即摆吼，技术改成是足人啊先进啦哈，啊，礼拜吼，即个廖元虎教授哈。伊来解说讲教育部的即个语料收集的计划，啊，伊的方法我感觉讲足好，伊就是讲除了文本，伊文本佫分做讲是迄个书面语含口语的文本，另外伊即摆上欠的就是要用即个口语，啊，用口语伊即摆已经发展出一个迄个辨认器，正确率就是讲咱即摆咧讲。马上用即个机器人，就随甲咱翻译到8、9成的即个正确的程度，啊，然后则佫互即个互人用手工甲伊拍出来，啊，所以咱有遮大的即个 corpus 了后，咱会当落去甲断词，啊，断词落去了，佫会当甲伊分即个书评，就是讲啥物款迄个书评是到啥物程度，啊，这书评会当摕来。做讲国民学校的教材爱用差不多常用词的，比如讲100字、200字，到初中可能到1000字，到大学看几字，啊，这拢是足科学的方法。啊，我拄则问迄个问题，我是真好奇讲，即摆若讲是语言学家，若有一寡现代台语言的知识的人，语言学家无应当。是咧下处分的人，无应当是咧写处分，是咧记录，是咧 describe，即个语言即个客观的现象。
这开是一个民主的做法吼，所以我是希望讲我是好奇啦吼，毋知影讲咱即马台湾即摆情形是啥物款总是听着廖教授讲，伊教育部伊有即个计划，有要收即个3000万个字所以落去了后，咱若拢有伫即个 database 内面咱要制定，咱要对咱台湾语言各地腔口所以才会要安怎来制定即个咱台语的政策较有一个科学的根据啦。好，这个部分廖教授这部分当然，阮拢有见过面有讨论过啦吼。当然伊这嘛是教育部的一个计划嘛，开袂少钱啦吼。开袂少钱，其实咱要做的拢其实就是讲，咱要做一个专门讲，伊直接咱就到位吼，到咱的目标就到位。当然，咱知影讲这有一定的困难。其实咱嘛知影讲，伊即嘛是讲类似咱即马看到有双头马车的种的感受了，对啦，就讲你像迄个书店教育部的书店。到时我嘛无参加，我无参与啦吼，我是无参与啦吼。廖教授我无参与，毋过阮进前开会拢有开过，有讲像即嘛教育部开袂少钱落去，所以到尾你就知影讲，你教育部你头脑哪有分析的吼，你也精神分裂的吼。问题咱就怎讲目前看就是安尼，哪有讲我书店这部分，交伊要做段书、书评、词评吼，伊的迄个伊的迄啥，迄个书咧收集。几千万字甚至到尾几亿字的伊要过去做分析这种教育部伊的案问题伊哪有像讲是无牵连的。毋过我问讲我嘛拢赞同，我目前拢赞同的原因就是讲，你有咧做书店，你咧做你教育部的管理好代志你迄个书评迄部分文字的书写的收集你要去分析电脑分析，这种好代志。问题就是讲，咱到尾咱要搁另外要搁进店，咱要搁思考要安怎讲。咱个教育部强迫教育部建议讲你教育部毋是干那文学家，还是语言学家的责任，嘛毋是干那讲恁文学家语文字学家，你有这个能力尔，你是毋是到这个时代内底，你是毋是做主持呢？这部分的人，你也有人入去，是毋是你资料库你开遐侪钱，你开落去毋是几百万呢？你开了几千万呢？几六千万呢？你既然教育部你愿意开遐侪钱，像你思考无路用啊？你是要互教授做一个计划尔，敢是？互计划有 credit， 敢是安尼尔？既然毋是，你是毋是到尾咱就要整合起，互伊讲你进入去迄种你书店内底，你是毋是有这个人入去？这是慢慢咱去会当去甲教育部建议，教育部强迫讲你有这个人入去参加，这资料库拢是恁教育部的资料库呢？拢恁教育部开8成的钱呢？你是毋是爱有整合？无你迄个是迄个，迄个是迄个，所以拢无相关，其实是相关的。你是毋是到尾你文化部伊要成立的迄落伊要调查，迄到尾嘛是拢爱个合作，这合作了是咱另外一个阶段开始整合遮所有的遮济的资料库，不管是政府的，还是民间的资料库，慢慢咱个爱个思考，要安怎个请文化部，要个请教育部，找时阵个交遐个部长级的，还是司长级的，去甲因讲了后，你爱遮资料库做伙了，你会当运用了后，你遮个人爱去思考讲，你是毋是爱定做？因为你迄个教育部的书店，我并无参与啊，我无参与。我敢若捌伫迄个本土语文教育推荐会内底建议讲恁资料库爱增加，你敢若迄几字遐无路用，无够用，教学即摆咧教是到国中到高中你迄个书店也无够用阮是捌去建议，毋管因内部安怎做，阮就变伊个另外请一水的专家来做。问题咱即摆会当做的就是讲，你既然教育部开几若千万落去迄个也开几若千万，你即个也开几若千万。你是毋是最后你用你也合作伙诚做你编书店诚做你其他迄落迄种有关的啥，迄款迄落台语的书店内底，你顶下了有路用出来，你到教育系统内底，你也互因会用会着，无你讲咱设起了，敢若学者咧使用尔无效。所以含要书评，其实书评你了解什么书评，你遐到尾嘛是爱做讲，你国校你也学。至少你也学几字，你国中你至少学几字，你高中至少那像英语共款有分迄种共款的道理，迄到尾伊嘛是会做处理，只是讲咱还在加把劲啦。
咱还要加把劲去做迄落，甲因互因压力安尼啦，其实有当时就是讲，伊有当时有注意到，有当时无注意到，当有可能有当时伊嘛调工无要做啦。不过总是咱即马文化部长咱进前就是啥郑丽君咱嘛足清楚，郑丽君当然伊上对咱的贡献上大，对咱本身咱虽讲无语的人，台语的人贡献就是国家语言发展法伫伊的手头伫个任内通过的嘛，对毋对？毋过咱嘛足清楚的嘛，咱家己去回想者，是毋是咱幼稚迄阵国家语言法还未通过，是毋是还未开始知影讲送去立法院进行？咱嘛是足侪幼稚对伊有意见啊。种伊通过了，其实伊嘛是私底下捌讲啊，伊私底下嘛捌甲我讲过啊，讲我都一直咧做，恁伫后壁一直咧甲我骂。有来说伊嘛感觉讲伊心内足艰苦的啊，讲我都一直咧做，因为你知影一个国家语言发展法通过，得要足久的时间，10几条尔。17条佮加一个上尾啊，上尾迄条就是讲以后要修订安怎样你总共18条。18条即嘛是算，这是我主持的啊。18条你看迄阵要去三读，去教育部了，佮延期讲这排袂入去啥物件，佮延遐久，我嘛是伫足紧张的啊。到尾当然伊有通过，迄嘛算讲迄落。其实迄阵我一开始嘛，大概做者份的，一开始我嘛讲名称会当定出来，啥物语啊，但台语就甲定台语出来。到尾啥我救倒来。其中一个原因，我去思考着咱本土语文有一个法律通保障，会当万年久完未啊？因为到时我定无问题啊，问题过毋是我计划我写了交出去，计划就通，语言法就通过啊。你还去到什么到立法院啊？我咱即马甲想一看嘛，迄阵若讲我定一个台语的名称，你想这语言发展法甲即马会过未？你要去思考这个问题啊！你大家咱有这个大家无啊？即摆大家感觉讲争议伤大，伊讲搁置，搁置可能2、30档袂搁摕啊。所以到尾我来接脑筋就伫遐加脑脚讲，像一个台湾固有的语言，固有语言你知我知，大家拢知影，这对贵种就是台湾固有的自然语言啊，拢知影。像目前后壁面就是即摆可以去接一个，即摆迄案就并毋是我接的，迄案我就讲无你信函这你去处理就是啥？国家语言的啥施行细则，施行细则到尾嘛是无定出来，无定名称，无定名称，到尾佫摕一个计划，教育部摕一个计划，迄计划头真千万，就去调查全国台湾全国，讲你名称用对一个名称，你到底处理？你讲即个语言叫做台语，叫做闽南语，叫台湾闽南语，叫河洛话，叫啥物件？拢调查好啊，调查好当然。所谓变相关的认同，这个名称叫啥名？叫做台语这个名称。台语名称好，因送教育部送遐久啊，送要几档啊？教育部部长李永德也叫伊参详过啊。到尾当然因这计划到尾，伊感觉讲无改做是毋是甲苏贞昌苏院长讲无用做台湾台语、台湾客语、台湾。原住民语这个角度，如果用安尼是毋是伊面遐迄落咱的客家的朋友，伊无定嘛会当接受。咱台湾台语其实咱就知影台湾台语简称就是台语。好，问题即马送去到苏贞昌遐，迄个报告案送超过半冬啊，苏贞昌无要批，就是无要批。所以这种一个规定啦，当然咱即马看着讲，你像你教育部，你搁用闽南语这个词，看嘛足倒弹的，问题就是，伊苏贞昌伊也无要批，你教育部伊当然伊嘛，你共款啊，你任何政权，你嘛拢爱遵守法律，不管这个法律是好歹，咱歹，咱往那个修订较好诶。问题你基本上，至少表面上你嘛要遵守法律啦。所以即马就是，我有阵时咧滚笑啊，我讲，即马等即马来等苏贞昌落台就变滚笑安尼啊，无伊拢无要批啊，安尼嘛讲，阮咧调查你也开几千万，互阮用啊，迄落，当然这到尾是信函伊这计划到伊接伊去做调查，现在调查咧，结果阮来讲就是建议讲咱大多数讲这语言叫台语啊，即马咱是咧等苏贞昌伊要批毋批啊，是到尾要安怎样啊？毋过你用啥？郑丽君但还未国家，伊还未通过啊，还未确定。毋过郑丽君伫文化部，伊就
要求文化部辖下的所有的啥物件，所有的单位，对文化部的单位，就到后就讲袂使用闽南语，用台语，所以因文化部下面遐因就用台语这个名称啊。到即摆应该是是照常用台语啦，就是一般因家己部内的啦当然即摆就是讲交迄个参迄个啥参领导参详私底下迄个讨论的结果当然有可能啦，直接甲用台语2字的名称，可能有可能因迄边的有一定的难度啦，甚至你民众到尾仔咱嘛讲一下较无，咱以早咱帮忙民进党，寄望民进党，民进党执政伊嘛有伊的思考，咱嘛了解，毋过有当时咱嘛感觉讲足厌气的，问题事实就是安尼，你无法度伊就是执政嘛，你无法度甲伊引导问题，就是讲伊到尾。伊利用着讲无用台湾台语即个名称，到尾讲伊讲了，我无表示反对啊，因为我感觉讲咱嘛是一个过程的一部分啊，过程一部分咱后盖咱会当个行过讲后盖咱要过渡到台语即个名称，因为伊有困难，因为伊政治的思考一定有政治的思考嘛，伊交咱无共款嘛，咱是革命者嘛，咱是理想者嘛。所以咱一定讲咱个袂用台语即个名称嘛，所以这像我这个大约一个过程，我甲大家做一个分享，讲到底有是伊的考虑是安尼啦。当然你要甲伊讲你民进党咧思考啥？你讲咧是迄个本土政权啊？你惊啥物件？我来甲你支持啊！你台语就台语啊！你问题，咱想的是足简单，伊想的无一定是，你感觉讲伊无价值啊？当然你嘛使讲伊无价值啊，无价值就无价值，咱嘛无法度逼伊随签迄个公文啊。多谢安尼迄个姚庆教授的说明因为我足侪人伫海外甚至我看伫台湾的人嘛袂当了解遮内部的遮运作的情形啦所以你互安尼说明加诚清楚我知影在座应该其他的人对这问题嘛诚好奇啊所以若有要问的，恁就家己拍开麦克，家己讲啊，毋免搁举手。姚庆来遐伤换你就先。OK，无问题，无问题。若要有问题，你就麦克拍开，家己来和即个教授对谈一下，安尼好无？好，无若个。咱头仔老话有人讲是有迄个行政院就是要推动着咱的本土语伊有迄个拨迄个300亿即个代志300亿当然到时咱来去监督着伊的实施是安怎实施啦咱袂使讲看着讲300亿交伊要用迄个英语的双语教育比起差伤济啦。当然300亿对咱讲有水啦，咱毋捌安尼咱嘛茫去冲昏头300亿好多好多，咱家己嘛在理性去看即个物件，就是讲足好有300亿，毋过继续落去落来实施，咱毋知影要哪实施伊怎分会开始分，有足侪拢是啥迄个拢是假报的假报的，到时就是讲用一个名称参台语有。客语原住民有小可着一个关系，其实无咧说台语，无咧说客语原住民，这拢有可能这个计划会到足侪种诶变态诶行为拢会出现毋过这慢慢一面看戏搁一面咱嘛得去改进去监督啦这是讲慢慢搁继续啦这部分伊嘛算讲表示苏贞昌伊愿意用，毋过苏贞昌诶想法甲咱想法无共款啦。苏贞昌伊诶想法，伊感觉讲台语也袂死啊，你看伊几岁啊？伊相处诶人诶族群，啥物族群逐个嘛就讲台语啊，讲了袂歹啊。所以，但苏贞昌诶眼中台语袂死，因为逐个拢咧讲台语，伊拢毋知影咱十几岁啊，20几岁啊，30几岁啊，无啥咧讲台语。毋过伊会讲诶台语就是讲，你著生活上会咱讲就好啊。毋过对咱咧推动咱足清楚嘛，一个语言要复振，一个语言要生团，要定根，听。讲、读、写基本的技能拢爱，这4种拢爱晓。了后你还有啥？语言的教学、语言的传承、文化的传承，各种的文化的传承拢爱有同时，拢爱哪成长学习较有可能会当咱的语言复振较我都会当成功。若无是袂成功的，拢是破相的、败卡的。问题是安怎伊不要批？是安怎迄阵阮要鼓舞伊，甲伊强迫伊，甲伊建议讲，你要成立一个国家级的。
站处若无到总统站处，你上只到行政院的站处，你袂使甲设置文化部内底有关推动台湾本土语的一个啥类似的啥物迄落啥物委员会，这个委员是正式官方的。啊，毋过站处啊，至少要到行政院的这个站处，你到即摆就是无消息啦。这嘛拢有赞助啊！你像国家语言法通过了后，2党爱开国家语言发展法的会议，发展会议拢系旧年开过嘛？旧年迄个下半年10月迄阵开的，啊，开的当下即个案是本来是要要委托阮中教台迄个，啊，中教台阮遮人有限吼，接袂落来，啊，到尾是委托迄个台塑台去接，台塑台语系去接。啊，不过台塑台语系去接了，伊到这嘛是叫我去做迄个资讯小组的调集人，伊嘛叫我做调集人。所以讲迄款开了，我们就是当场摕10几个议案建议案，就是要互文化部甲行政院你爱做啥行政的措施嘛。啊，当然内底嘛讲着要嘛是爱成立这个委员会啊，伊到这嘛无啊，伊到这伊愿意要成立的，就是伫文化部辖下的一个小小的组，伊干那要用安尼的方式尔。啊，阮问的是问讲，你至少问你上好是到我当场我就讲，我当然做结论，因为我是主席嘛，当场我就做结论，我讲啊，未上好，你要到总统的赞处啊，啊，你若无到总统的赞处，你再去行政院长的赞处啊，你到即嘛目前嘛是佫无啊，所以到尾伊用出来物件就是300亿的物件安尼尔，啊300亿咱去看伊要内底要怎做，因为300亿要讲足济钱啊，一困要烧甲了吼，足困难的。啊，问题讲你你迄个县市也负责几千万，迄个县市负责几千万，迄就有几亿，啊，迄大学分偌济，啊，你到尾咱就是啊，去看嘛，咱去看到这是安怎样嘛？嘿，咱嘛毋茫天真讲的讲，我要拨一个几百亿，哇，好拍一波，我们终于我们本土语言有希望了。这咱无可能安尼遐天真啦。伊内底佫有啥物内容，要做啥物处理的？啊，比如讲话啦，要去处理讲，哎呀，是毋是爱去吹讲着啥物用吟唐诗，用台语吟唐诗，吟诵唐诗？啊，根本这交咱驱动语言都直接咱上要紧的都交咱都无关系啊。啊，这嘛是伊到时若类似这种申请嘛是会过啊，咱坦白讲啊，若讲有人要摕这个计划啊，比赛讲啊吟唐诗比赛啊，第一名。偌济钱啊？伊嘛是会过啊，伊嘛讲我咧上台语啊。你讲是中文系本身伊对台语因都无啥趣味啊。到尾伊嘛是闹钱，伊嘛是讲，我会当申请一个几500万，申请一个1000万，你中文系照常伊嘛去申请啊。咱去理解讲有种可能性啊。啊，当然，咱知影大家拢辛苦啦我对大家在座的看你先派伫遮我足欢喜的，足久无见面啦。嘿。OK， 啊，那个啥物个开讲无？你嘛真哇，甲你迄落安尼。袂啦。到上已经伫要1点啊，啥物人的分享？对啊，慢慢去想讲，我是体制内，我体制内是讲了，我做一个大学教授，基本交政府就是无受到政府的牵制啊，你无受到政府的控制啊。只是讲我这个机会，其实讲者较无顺啊。我就要接国家语言发展法，甲接迄落接啥物件，接迄落课纲的啥会研修的调集人。其实我嘛咧思考啊，我思考就讲，即个物件做，讲我知影，咱规世人咧拍拼要做即个啦。啊，怎伊来找我？伊来找我做，其实我嘛足清楚的啦。我后壁面嘛足多人会骂我嘛足清楚的啊。尤其骂我的上济，啥物咱家己的人会骂我上济，因为你有可能讲，我接落去，毋是讲照咱的免做，咱就讲好来一点后盖伫教学内底，国中、高中小学一礼拜就是2、3节、3、4节，迄无可能的代志啦。迄嘛毋是我决定的，我会当提议，所以我有提议啊。你提议了，人嘛是甲你好决掉啊，足简单的啊。我含台语名称，但迄个课纲内底，我嘛是有讲啊。我嘛讲啊，阮迄调查的结果啊，阮大多数嘛讲即个迄个啥，即个名称改做台语，无爱用闽南语啊。问题你出来了就是闽南语，因为因咧就是嘛是开会通过。毋过咱的优质，到尾感觉讲啊，你本来肯定做召集人，为什么他还是闽南语课纲，不是台语课纲？这物件我会吞落去啊。
因为就是我无改过来，这是咱的朋友互我的望啊，你讲一节课，头无变2节课，一礼拜2节课，你2节课，你要用2节课，你来个别个科目你摕掉1节课，足简单的代志啊，遐个人伊就会反对啊。这是足简单的代志所以咪讲毋过即个物件就是讲，咱经过即摆的课纲，甲即摆的语言发展法了，其实咱的政府官员，除非讲咱后届要讲换政党啦咱换民进党是咪更较好，咱毋知啦问题有愈侪人伊有即种观念嘛愈好啊，愈好后届就讲，咱一直把课纲是毋是咱的行会较好行啊？佮过去的课纲。下一次的课纲的研修，是毋是遮个研修负责人会更较好？因为到时毋是我负责啦嘛，因为到时我70几岁啊嘛，到时佮修正70几就无法度嘛，当然，咱朋友咱用起讲什么郑中正用台语这话，这讲这物件就是用你政权炮的一个问题啦。这咱拢知影，这历史咱台湾对咱在座咱长期咧拍拼，这嘛咱拢相识，咱嘛拢知影。你郑中正伊早就是捌签名啊，邓英啊用的就是台语啊，这个物件，日本时代嘛用台湾语啊、台湾话的这个名称来去处理，咱嘛拢足清楚的，足清楚。这嘛是讲咱要安怎去说服？因为民主的社会是举手的社会，咱要哪去举手赢人？赢这是到尾是咱来去思考这个问题，甚至咱毋定伫委员会内底举手赢，你含咱的民间，咱家己台湾人三字，咱台湾嘛处理咱台湾人大多数拢同意咱啊。咱即马做硬气的是，咱含咱的台湾人都无同意咱啊。你讲咱出一个啥？出一个台语的文学册、诗、散文、小说，请问咱台湾人有几个要买？伊接上嘛去买啥？买余光中的啊，伊接上嘛去买郑愁予的啊。咱去演讲无几个人要听啊。你今仔郑愁予来演讲，一大轮总去听啊。迄啥物人？迄台湾人啊。咱个另外一个电话，咱要互台湾人知影无？所以这嘛是咱爱个拍拼啦所以我感觉讲，我嘛拢一直袂累志啊。这是咱我感觉讲咱是拍拼够无够啊，咱无法度影响到咱家己的台湾人啊。这毋是讲政权咧部分，政权咧是个另外一个战术，不管是国民党还是民进党，迄个另外是咱爱去处理的这个部分。咱台湾人民间的咱嘛在影响伊啦。咱袂使甲靠体制来尔，咱体制外体制内拢爱做啦。你想看觅？你讲像课审的课纲要过，课审我演习了，我有当时也感觉讲，我嘛是甲教育部长讲啊，我讲互恁拼即道诶，课纲课审会遐侪人，一个课审会40几个人，你甲咱审，逐个拢无半个，无啥物人是咧做本土语诶，结果恁同意阮会过袂过？我就爱去说明劣势。我要举手，你不点我，你也不让我发言，因为我是劣势，我只能被受执行了。因为课纲是我写的，毋过要通过毋通过，已经课程审查委员会、审议委员会去同意的。所以我大概开会，我爱去列席啊。列席有哪些列席？去规工诶，无讲一句话啊。去会知啊，3点钟下晡3点钟坐伫遐无讲话啊。过6摆拢安尼啊。你到尾你有阵时你也甲别讲伫遐转倒啊，你转倒啊，讲恁家己啊，恁全部拢无咧做台语的，全部无咧做客语，无咧做原住民语，恁凭啥物货？恁有啥物资格？但毋知你表讲要阮通过，无阮通过。伊所谓的组成的委员，伊迄个组成委员是啥？无毋对，是教育部建议无毋对，问题是啥物人？聘请名义正式但聘书来咧聘的，这个课审会的委员是啥物人聘的？是立法院聘的，他是立法院，所以因咧所有的课审会委员，他们的聘书是立法院聘的，也不是行政院聘的，也不是教育部聘的。你像我是教育部聘的，因为我是教育部的去研拟这个课纲。了后伊讲照你讲，一般的是思考，伊早期就讲，你既然教育部的工课嘛，你课讲，你用教育部聘这个人来研修，佮另外一组的人，我教育部聘的来审查会通过袂通过，毋是，伊为了讲要显示这是民意，所以伊这课纲，这个课审会委员是立法院聘的，所以你证书是写立法院院长的名。
你有当下你部长伊嘛足清楚的啊，所以有当私底下部长就讲你们等一下再回答。伊讲哎，我们这样子啦，我们都希望能够过哈但我们有些人哈，我们是有私底下有跟他做一些意见沟通啦哈但是有人来问题，各省会委员来问问题哈，咱用顺好好甲伊讲啦，不要有情绪啊。部长嘛是私底下甲我讲，我们就不要有情绪回复他了。因为到时举手是因咧举啊，毋是咱举啊。这嘛是咱为人所以我嘛咧提讲，中华民国银行，中华民国有史以来吼，做一个课程，做啥？迄个啥物货啊？迄个课纲研修的召集人吼，上辛苦的是这摆，上辛苦的一摆。所以开会，我毋是讲今仔开1摆会、2摆会、5摆会呢。甲为了这个课纲开过来3摆，阮家己课纲研修本身，阮28委员内底，阮就过来10摆。我来去修好送去予课程我要审，我去互伊走去过来10摆，你毋知影？走过来10摆，这没办法对别人讲啊，因为咱的朋友足急的，足忙的，忙讲咱就是一礼拜过来接。名称改做台语什么物件，迄咱的友企是足忙的，安尼我知影，毋是我讲，我不是一言堂，我没有那个能力啊。下一部长他也不敢了，所以下一部长他讲说，我们好好跟委员说明，他有问题我们就跟他说明。不然像问到要讲问个问题，比幼稚园还幼稚园的问题，不然脾气要夹，你坐伫遐坐几工啊，你还脾气要夹，你问这个问题，他说。那台语可以写吗？台语有字典吗？台语不是用说了就好了吗？请问一下，你敢不要被讲啊？你敢不要被大家瞪得要发脾气啊？这上海进、我爱进吗？这种东西我可以出来，我出来干袂当甲咱的大家人讲。你想讲到尾讲，迄阵第一摆课程会小组。课程会要分小组，经过小组审查过之后，还要进到课程大会。课程大会个审查过来摆。迄阵你有看到新闻嘛？有人讲国中阮本来阮修的是啥？3档拢爱修，国中3档拢必修，6学期。到尾有委员反对，所以委员失职嘛，对毋对？这些恁也知影嘛。到尾当然佫定来嘛。定来了，阮就惊嘛，阮就去上真包，大来保险包讲委员失职，什么委员就是要甲你用掉，讲没有必要到国中，到尾阮想讲，即马经过这样的补落去，是毋是到尾阮修3档的课工，国中修3年的课工都有，到尾是毋是讲到尾变成1档尔？因为伊毋敢讲拢无嘛，因为国家研发展法规定啊，你爱有嘛，国中你爱有嘛，有必修。所以我伫个底下是攻防战呢，攻防战的话内部，阮内部的人，我就讲阿叔，本教授，是毋是人教室若要甲你用1档尔，你免怎？我讲问到我，问到我不会松口。我说我希望3档，最后我只能允许到2年必修，我一定坚持这样。但是有委员已经要甲你扫到剩国中1档修尔。拢看到啥物件，你随时拢爱看用什么应对的措施，你甲找什么部长，私底下找部长去参详，看要安怎样。部长是主持人，所以他也不能说主持的当中，伊袂使暗胡阮，袂使暗胡阮，伊还是非常的公正所以讲咱这个物件委屈，所以为人你会知影讲，本来前。头毛力足济嘛，恁为了咱的朋友拢话足济拢知影嘛。当然这我无法度对别人讲嘛。误会嘛，用咱的朋友，咱的朋友误会嘛，咱的朋友误会拢袂要紧。因为我知影讲有至少比10档前、20档前较好、较进步。咱即马进步去，咱做甲咱的迄个啥，咱的风气，甲咱的社会内底迄种的迄落迄啦乱甲袂歹了，咱可能到108课纲，咱会佫愈好。108课纲，咱算咧铺路啦。到108课纲会更较好。到时迄阵是毋是讲名称会改做台语？到时是毋是迄落啥节数会当增加？讲其他的措施、其他的配套，迄落师资的培育等，迄落计划内底啥会教科书、教材啥物件，教育部原来佫用较侪钱来迄落啥，来迄落做。这是咱
慢一步一步，我会感觉讲，我的责任到遮嘛，算讲一个阶段性的吼，算讲这个桥，我做一个桥做到遮，后表演迄个桥，搁做愈勇，搁做愈大，搁愈好，咱就是一帮接一帮安尼嘛。咱毋是讲啥物人，我毋是英雄嘛，毋是讲从此到这边方耀前这边，所以一定完成啊，所以从此咱台语文过了，完全的好日子啊，无可能，咱就是一帮接一帮，一帮接一帮，每一帮拢个接无好势，好做稳的安尼过去。这是我的一个，我家己讲这是我会当做的啦，我无家己讲到我的手是完成啊，我嘛袂家己讲摕到遐悬，讲我就是这拢我的贡献嘛，袂安尼，就是讲我就是我的责任到一段我完成了好势，另外接互另外迄帮下骹迄帮佮做佮较好势安尼。这是讲我的心内话啊，甲大家做一个迄个说明甲分享安尼。教授，迄个请教一下吼。